男子意外穿越到异界，获得天命系统，只要有积分便可算尽天地玄机。不仅如此，还能替人逆天感应。可奇怪的是，天机本不该轻易泄露，系统却逼着他把天命给客人讲得清清楚楚，否则便会受到系统惩罚。距离江玉来到此界也有一段时间了，因天命系统需要消耗积分才能使用，为此他到处找天台地宝献祭给系统，期间还需要完成系统强制任务，每天给三个人算命，本来也是轻松的任务，可无奈的是系统不让江玉主动，只能等别人来找他算命。今日第一个便是给凡人光头男算上了，没有意外，其一生都是平平无奇。如实告知了对方命数后，江玉便获得了他的打铁手艺奖励。眼下距离三人算命任务还差两个，为此他决定换个位置碰碰运气。另一边，一只小兔妖逃窜着，原来他盗走了万妖国的秘宝，更是知晓了天魔主涂山兰的隐秘。就在这时，他认出了江玉，是以前帮过老祖宗算命的奇人。见状，兔妖飞身下去打起招呼，想让江玉为他算上一命。江玉一眼就看出他不是人，其实他很不想招惹上这些妖物，毕竟要是算到不好的秘密，要他如实说出来的话，说不定小命就不保了。但这狗系统的每日三次算命又不得不做，不过得收点好处才行。江玉直接狮子大开口，十万灵石一次。兔妖闻言果然惊到了，居然这么贵，要知道十万灵石他也得百来年才能攒到，但一想到是老祖宗都要恭敬对待的奇人，兔妖便答应了。不过他没有灵石，便拿出上品法器递给了江玉。江玉见状便让系统估计这法器值多少积分，只见系统提示可兑换22000积分，比他预想的还多2000。他果断收下了这法器，然后让兔妖随意写个字，写完后系统提示为兔妖算命需要花费10000积分。随着江玉的确认，兔妖的一生也出现在他脑海中，这一看就不得了了，兔妖偷盗天魔主的宝物和天魔主的隐秘也都被他知晓了。江玉麻了，如实告知的话他就要被牵扯进去了，但隐瞒的话系统又会惩罚他生死道消，这下如何是好呢？兔妖这时问道，先生可算到我前程？忽然江玉阴沉说道，一个将死之人谈什么前程。话音刚落，兔妖就人水分离，直接惨死在江玉眼前。周围群众见状吓得纷纷就要逃离，然而一股波动袭来，只是瞬间这些人就遭到了相同待遇。随后一个风华绝代的狐族女子带着手下缓缓走了过来，她正是万妖国女帝天魔主涂山兰。涂山兰让手下去收刮兔妖身上，片刻之后便找到了丢失的宝物。江玉此时一脸无奈着，他算是被兔妖给害惨了，动了天魔主的东西还来找他算命。这时涂山兰来到江玉身前，问道，小先生能否帮我算一卦？江玉见状直接把身后的卦文毁掉，表示自己就是个路人，其实不懂算卦的，然后便打算离去。江玉已经意识到涂山兰肯定听到了他和兔妖的对话，早知道他就不该说那句将死之人的。这下好了，涂山兰都来找他算命了，手下见状直接把江玉围住。江玉尴尬一笑，做人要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了。然而涂山兰表示，可我是妖呢，见没法装路人离去。江玉只能以挂金很贵为由，想劝解涂山兰别算了。涂山兰表示没事，我有的是钱。然后江玉又以各种理由想让涂山兰放弃，不耐烦的涂山兰冷眼直视着他，替我算卦不然就死。江玉顿时被吓得乖乖掏出笔，让他写上一字，事到如今他也只能答应了。然而当拿到涂山兰的字后，系统却提示要1亿积分才能算完整一生。江玉麻了，他哪有这么多积分，看到这吃瘪的样子，涂山兰质问他是算不出来吗？原以为你能一言道破兔妖生死，是个有本事的奇人，没想到这么不中用，随即便要让手下嘎掉江玉。江玉急忙表示我算得出，只是怕天魔主你听不起。涂山兰问道，那你要什么挂金？江玉表示我要整个万妖国做我的挂金，这样我便能算出来。涂山兰误以为此人在耍他，便又让手下出手。关键时刻江玉说道，那我可以先算一部分未来给你听，难道天魔主你不想知道千年后的事情吗？涂山兰闻言便阻止了手下，你确定能算出我千年后的事？江玉点头，示意可以，不过你要先付挂金，一件下品道器或者500000灵石。对于钱的问题，涂山兰倒是很大方，直接掏出道器给江玉，江玉便选择给涂山兰先算千年后的那段时间。当画面出现在他脑海中时，他愣住了，涂山兰一千年后居然当妈了，不仅如此，更是有着五个孩子，俨然一副相夫教子的模样，这把江玉搞蒙了，啥玩意，一个大魔头居然在幸福的奶娃。看到最后时，江玉更加懵逼了，涂山兰的丈夫居然是江玉，也就是他自己。江玉非常的不理解，这是什么情况，自己一千年后怎么会和女魔头结婚，居然还生了五个孩子。少年穿越到仙侠世界，获得推演系统，开局就算到在未来娶了妖族女帝当老婆，不仅如此还生下了五个孩子。江玉在推算出涂山兰这个未来后，也是不禁得意起来，看来自己还是很有魅力的，将来居然能勾搭上涂山兰这个女魔头。不过只是一瞬间，江玉又愣住，虽然将来自己勾搭上涂山兰是好事，但现在这可是替当事人算的卦，按照系统实话实说的话，他不得给涂山兰撕成八块了。不过天无绝人之路，江玉在系统的三个奖励里找到破局之法，他要选那半块玉佩来赌一把，果然江玉选对了。下一刻系统呈现对玉佩的解释，这是与涂山兰隐秘有关的半块玉佩，只要持有便可无条件让涂山兰做一件事。此时已经等得不耐烦的涂山兰正不善地盯着江玉，小先生可算出什么了？有破局之物的江玉也没有再拖下去，直接道出了推算结果。魔主你千年后将姻缘美满，会育有二子二女，腹中尚有一喜，也就是说你将会有五个孩子，个个都是顶尖资质，腹中幼儿更是天定的人皇之相，
此话一出，江玉被狠狠击飞出去。涂山兰阴沉地看向他，你可知胡言乱语的代价？江玉自信满满地表示，若我胡言天诛之。话音刚落，万里晴空忽然就闪起天雷。友情提醒，人真不能乱立 flag。 这时涂山兰话锋一变，既然如此，先生可知怎样的男子竟能让我心甘情愿地生儿育女呢？江玉憨笑地指了指自己，正是在下。这下涂山兰更加认为江玉在胡说八道，便要出手解决掉他。江玉见状，急忙掏出那半块玉佩阻止对方。见到此物的一瞬间，涂山兰怔住了。你怎么会有这块玉？江玉没有解释来源，反而提问道，魔主你应该清楚，持有此物者可以让魔主无条件答应一件事吧？若是我要你跟我成亲，你会答应吗？谁知涂山兰轻而易举的答应了。这下倒是打得江玉措手不及，还真是无条件答应吗？不过涂山兰却笑道，小先生你这卦还是不对啊，我是能答应跟你成亲，但是在洞房花烛夜时你就可以去死了。看着这笑面虎般的笑容，江玉妈了，剧情不对啊，这女人不讲武德呀。事已至此，只有走为上计了。江玉掏出仅有的一张保命灵符，留下了一句，女魔头咱们日后再见，就激活灵符顺走了。这倒是把涂山兰搞懵了，这不是日月湖那条老龙的手段吗？此人究竟是何来历，竟能让那老龙为他画一张保命符？随后涂山兰吩咐手下找到此人，将他带回万妖国。另一边魏国地界的一处江边，江玉被传送到了此处，这下他真是被气哭了，那可是他好不容易才从老龙那忽悠来的保命符啊，唯一一张就这样没了。此刻江玉已经惦记上了涂山兰，迟早他要把这笔账找回来。不过一想到千年后那女魔头就要嫁给自己，还给他生了五个孩子，他这心情就舒畅了许多。然而当女魔头那强势的样子浮现时，江玉又萎了，还是尽快凑够功德点把这命数改了吧，他可不想当妻管严了。之后江玉往森林中探了过去，时光匆匆，半个月过去了，收获满满的江玉正骑着一只虎妖从山中出来。这段时间他也终于知晓此处是魏国地界，一想到魏国离万妖国是最近的，江玉就麻了，兜来兜去的反而离女魔头更近。虎妖此时开口问道，先生接下来要去哪？江玉想了想，也不能再回以前了，还是转到去秦国混吧。不过去秦国要在玉华江渡江，他也没船的，这可如何是好呢？虎妖说道，先生不用急，我有办法帮你渡江。说着就带江玉朝玉华江位置赶去。江玉便跟他道谢了一声。至于虎妖为何这么尊敬江玉，还是因为这半月里江玉一直在替里面那群精怪推算天命，不仅帮许多精怪开了智，还让他们知道了未来天南山岭会出一位正统正神，收编他们这些山野精怪，最终可以享受到一方香火，所以才这么给江玉面子。只是他也很好奇这正神会是哪位，或许等将来避过涂山兰的风头，他再来这里看看吧。片刻之后，江玉问起虎妖该怎么渡过玉华江，虎妖没有作答，只是朝江中怒吼了一声，瞬间江中开始涌动起来，下一刻一巨型龟甲缓缓浮上江面。眼前这个一脸和善的龟妖，背地里居然是杀人无数的恶魔。就在虎妖吼完后，一只巨大无比的老龟妖浮出江面，在看到是虎妖以及一个人类后，龟妖明显已经猜到江玉是何人了。他也知道最近天南山岭有一位奇人在帮助精怪开智，所以为了结识江玉，他愿意驮着对方渡江。如愿的上到龟背后，江玉回头向虎妖告别一声。片刻之后，龟妖询问江玉要去哪，江玉表示去秦国。一想到那女魔头恶狠狠的样子，江玉就心有余悸的。在得知江玉的目的地后，龟妖却奉劝了一句，先生这些日子最好不要去秦国。江玉疑惑地问他为何，龟妖卖了个关子，先生既然懂卦卜之道，何不自己看看秦国气运。殊不知江玉自己哪懂这些玩意，他算命都是靠系统而已。龟妖一想也是，在他的认知里，天机这种东西也不能随意窥探。龟妖随后便将秦国发生的事道出，秦国君主被一妖女迷了心智，为了妖女进宫竟把贤良淑德的皇后给废除，之后更是沉迷酒色不理朝政，听说宫中更是建了一座酒池肉林。总而言之，秦国如今并不太平，先生最好不要去了。江玉也是感谢他的叮嘱，但他还是要去的，毕竟后方也不算安全，还有女魔头的人也在追查他呢。之后老乌龟又问了许多无关紧要的问题，江玉察觉到对方似乎要问什么，但是又没问出来。就这样到了江中间时，周围突然浮出一群螃蟹妖，江玉还以为是来找麻烦的，好在老乌龟说这些是他的徒子徒孙，特地来找先生要个机缘，当然先生若是不行，老夫这就让他们离去。江玉一听是老乌龟的人，也没有拒绝，正好他今天三个指标还没达成呢。这时老乌龟终于道出自己的目的，他就是想江玉帮他算上一卦，果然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。江玉便问老乌龟被什么问题困扰了，老乌龟便解释道，他开智至今也有1200多年了，一生行善积德，并无作恶之举，且在玉华江两岸更是有众多村民为他修建祠堂，也算是得了些香火。可在千年功满时，他修为却再无长进，迟迟不见化龙劫降临，所以他想请江玉算一算自己能否化龙。江玉一听就觉得不对劲，如果即将到化龙境界，老乌龟身上应该会出现龙化的特征才对，但他除了巨大一点龙化特征都没有，他有一种不好的预感了。但不算也不行，这老龟可是千年老妖，要是不答应估计就把我扔江里喂鱼了。当然他也不会客气，直接开口索要300000灵石挂金。老龟一听也是怔住了，对他来说这笔费用都是很贵的，不过为了化龙方法，他还是吐出一颗绿色珠子，表示这是万年圣药的果实。先生你看此物可够？江玉用系统测算了一下，看竟能换到80000积分之多后，他瞬间换了一副嘴脸，够了够了，随后便推演起来。然后乌贝江也就是老龟的真名，他这一生着实惊人，竟是依靠吞噬活人精血来修行。那岸边的祠堂也根本不是村民自主建造，而是他圈养的凡人以此得到香火，而秦国的那妖妃也与他有关联。见到这一幕，江玉麻了，
他就知道事情不简单。随后系统依旧给出实话实说的三个奖励，江玉思来想去只能选择御水之术。这时乌贝将着急问道，先生可有化龙契机？江玉有了依仗后也不怕乌贝将，直接实话说出对方的所有恶魔。乌贝将瞬间脸色阴沉起来，老夫只问化龙契机，至于其他事我劝先生别多管闲事。江玉闻言笑了起来，还敢问我化龙契机？既然如此我就给你化龙机缘，就看你敢不敢渡劫了。随即江玉使用请神术，直接拜请了玄天雷法天尊，把乌贝将的化龙劫请来。乌贝将麻了，他之所以不敢自己渡劫，就是知道自己那一身血债会导致失败率很高，气急败坏的他就要杀了江玉。然而江玉可是请来了化龙劫，如果杀了他，乌贝将这劫数是必死无疑的。虽然气愤，但他还是忍了下来。江玉嘲笑他一番后，便自己跳下江里。这时实话实说的奖励也领取成功，他成功学会了御水之术，在水中如履平地一般。而乌贝将的化龙劫也终于开始。少年只是看了一眼国运巨龙，竟引得对方拱手奉上传国玉玺和斩皇刀。此刻被江玉强行渡劫的老龟，只能选择正面应对雷劫了。还好他多年圈养的香能挡住大部分雷劫。然而在关键时刻，江玉使用御水术缓缓浮出江面，直接梭哈功德点发出一记金光朝老龟而去。只是瞬间老龟的依仗香火防护罩便被打破，老龟一下气急攻心吐出了口陈年老血。没了香火罩已经是必死之局的老龟，直接射出数道精血箭朝江玉射去。江玉急忙跳入江中想借此躲过这招，然而老龟却得意地笑了起来。这血箭已经锁定了你的契机，你逃不掉的了。相信小儿，你就给我陪葬吧。数天后，一艘大船正缓缓驶在玉华江，只剩下一口气的江玉被捞了上来。隔天江玉才醒来，他急忙把手伸进胸口内摸索，果然他又被一件珍贵的保命法宝给救了。江玉麻了，他总共就收集了几件保命法宝，如今短短半个月就损失两个了。江玉一脸郁闷起来，从他穿越以来，他修行速度是挺快的，但不知道为何，这些年他遇到的都是大能大妖对手，再加上这个狗系统必须让他实话实说推演结果，这简直是要给他招仇恨啊。还好他不管是功法还是宝物都选择保命，这才从那阴险老龟的临死一击中逃过一劫。不过江玉现在始终感觉有点不舒服，难道是老龟的那一击还有后遗症不成？只是带他检查一番身体后，却也没发现有什么伤势，可他就是有种大难临头的预感。突然江玉想到自己是昏睡多久，这时系统也终于出来提醒，原来他的危险预感来源于系统惩罚，因宿主已经三天没有履行每日三次的推演，所以小三灾天劫即将来临。江玉妈了，他只是一个八品小筑基，就算是小天劫他也渡不过去啊。随后他冷静下来，思考如何规避此次危险。正常来说香火一道是能躲避天劫，但太难实现了。系统忽然提示因击杀老乌龟惩恶扬善，所以奖励了数万功德点，如今江玉的功德点来到了十万之多，系统也赠送了忘气术神通。虽然此神通是符合算命先生的，但也应付不了天劫啊。江玉一脸郁闷起来。就在这时一个绿袍少年走过来，江玉意识到这应该就是船主人，随即抱拳道谢一声。然而天劫也即将到来，江玉也没心思多说废话，当即自顾自地来到船头。少年手下愤愤不平道，公子此人好生无礼，明明救了他却这般态度。也就在这时江玉的天劫出现了，顿时把少年等人看傻眼了，刚才还是晴空万里，怎么就打起雷来了？然而看到江玉直接跳下水里时，少年更是懵逼了，当真是奇人了。江玉使用御水术来到江面后，便立即打开天眼观察起周围，想找寻一处藏龙风水宝地，这样便能遮蔽天机躲避天劫。只是探寻了半天后还是没找到合适的地方，可惜此地离日月湖太远了，不然他就能找那条老龙帮忙了。关键时刻江玉发现了生机，竟看到了浓厚的一潮气运在船上，他意识到这少年不简单，随即他又回到船上好好的跟少年认识起来，这样就能借助此人躲避天劫。时间悄然流逝，距离小三天劫已过去半个月时间，江玉因为处在少年的身边也是安全的遮蔽住了天劫。不过坏处便是在他有能力度过这天劫前，他都只能待在少年身边，而这期间江玉也了解清楚，此人名叫公子孝，便是秦国国君的胞弟，亲王级别的，本是闲散王爷，只是国君被妖妃迷惑后，他被太师请来监督，这段时间可是赈灾放粮无数。这时公子孝想请江玉算上一卦，江玉先是看了看其气运，发现公子孝气运竟是精英形状，只是这精英无足，这么阴柔的气运分明是女子之相，怪不得江玉看他那么像女人，看来又是一个女扮男装的。不过女子也能称王吗？看来这宫中私密是不少啊，这样的话江玉肯定不能算这一卦，免得被牵扯进去，他果断拒绝了。公子孝看到对方刚才那怜悯的眼神，便意识到可能自己命数会不太对劲，也就没有强求了。然后公子孝邀请江玉一起回咸阳，江玉自然答应了，他本来就要借助对方来遮蔽天机。之后两人又聊到了赈灾一事，原来赈灾银钱缺少了一大半，公子孝此次回朝堂就是要质问怎么回事。江玉一听便知道秦国问题不小了，不仅是国君出现问题，如今贪腐也严重到如此地步。不过说起来这次玉华江水患跟他也有关系，他也得帮帮忙才行，不然这生灵涂炭的业力少不了算他一份。随后他便把水患缘由说了出来，正是那头老乌龟渡劫的原因。听完后公子孝顿时怒气冲冲，怪不得这些年沿江许多人口失踪，原来是这妖邪作祟。江玉却感觉不对劲，明明他也说了老乌龟和妖妃有关联，为何公子孝却对妖妃只字不提？另一边
涂山兰来到了日月湖，对着湖中喊道：“老龙王出来一见。”随后一条金龙浮现而出，幻化成人形的敖玄便和涂山兰打起招呼。涂山兰也没有多废话，直接把江玉通缉画像拿出来，问道：“可见过此人？”敖玄自然见过，还很熟悉，毕竟江玉在他这藏书阁待过半年。见对方兴师问罪的模样，老龙客气说道：“能否给我一份薄命，放过此子？”涂山兰表示：“若我不给了。”老龙表示：“那就是小友命数不好了。不过天魔主，你要对付他恐怕也不易。”涂山兰杀气沉沉看向他：“你在威胁我吗？”老龙讲道：“自然不是我要保他，而是此子乃是大事，大事至则天下变。”涂山兰心里不禁想到：“这老龙对那小子很看好啊。”他话锋一变：“这样也好，非凡之人才配得上做我夫婿。”老龙直接疑惑歪头：“杀啥玩意？你不是要找他麻烦吗？”与此同时，江玉跟着公子笑来到咸阳城，看到街上竟无一人，他疑惑地打开天眼，便看到不可思议的一幕。这秦国国运所化的赤龙已经虚弱无比，估计国破在即了。江玉思索再三，还是决定入城，毕竟他天劫还是要靠公子笑的，如果真的被牵扯进去，大不了到时候趁机跑路就是了。来到亲王府后，公子笑似乎想要江玉入宫当官，可江玉很清楚秦国国运都快凉了，这时候还当官不是作死吗？他很果断地拒绝了。到了夜晚睡觉时，一丝气息竟钻入了江玉脑海中。在梦境里，江玉见到了国运赤龙，原来在白天江玉查看国运时，赤龙就注视着他了。此番前来，赤龙是想请江玉拯救秦国，在他认知里，江玉明显是仙人之相，肯定能拯救秦国的。经过一番了解，江玉也得知那妖妃竟来自万妖国，乃是玉石成精，之所以来秦国是为了渡天地劫。江玉意识到妖妃应该比肩人族大能修士了，这样子他更加不可能招惹此人的。赤龙却表示不是要他对付妖妃，而是让江玉帮忙另选明主。为此他把玉玺和断罪铡两个宝物交给江玉，只希望江玉找到明主把玉玺交托给对方，铡刀则能帮江玉上斩昏君下斩邪祟。江玉看到这两件物品就头大，这是把秦国兴亡完全交给自己了。赤龙也知道有点强人所难，所以最后他表示若先生不愿意没事，便是秦国命数该此罢了，若先生愿意帮忙，秦国半数国运就赠给先生了，从今往后先生便是秦国之国主。说完赤龙消失，江玉也从梦中醒来，忽然他瞧见了一旁的两件物品，便意识到刚才那一幕是真的，而且他的天劫气息也没了，看来是被赤龙所化解了。江玉想着天劫既然没了，要不直接开溜吧，毕竟那妖妃可是地煞境界，比他强太多了。但一想到赤龙这般助自己，江玉又过意不去，罢了，自己就尽力而为吧，如果实在危险的话就直接离去。半个月后，秦国国君秦安正与妖妃有苏玄逆外人，忽然侍女送来一件信物，表示宫外有人求见，见到此物一瞬间，有苏玄就怔住了，随后他冷静下来，和秦安说道是自己娘家人来了。来到外面，有苏玄直接就朝黑衣人跪了下去，恭敬地说道：“有苏是拜见见玄君大人，来者正是涂山兰手下。见玄君来此目的便是让有苏玄找一个人。”画像一打开，映入眼帘的便是江玉。见玄君让他发动所掌控的资源找到此人，有苏玄自然没意见。本来他越界来秦国借此渡劫就是大过，如今有立功的机会肯定不能错过。这江玉他是无论如何都要找到的。少年开局就算到自己会成为女帝的夫君，更是会让其为自己生下五个孩子，而这一结果也被当事人得知，勃然大怒的女帝为了教训江玉，不仅让手下见玄君通知秦国妖妃统计，更是连魏国和赵国的妖族都叫上，而难得有立功的机会。有苏玄回到秦安身边后，便对其撒娇起来，随口捏造了个仙人传梦为由，想让秦安下旨传召一些精通八卦易学的卦师。另一边背着算命对联的江玉，丝毫不知道自己逃到秦国也被通缉了。说起来也是无奈，江玉本来打算靠着公子笑府上之人来完成每月三算的任务，但经过他的实话实说算命结果后，府上众人现在见到他都怕，没办法的江玉只能出来干起老本行，在街上溜达看看有没有人找自己算命了。一想到这江玉就头疼，现在的人真是遭受不起打击啊，就是不敢面对惨淡的人生，算命不就是求个真实吗？从侧面来看，这公子笑府内也没有勇猛之士啊，但一想起公子笑那今天的气运，江玉就怀疑如今公子笑府上那批人是故意掩人耳目，背地里隐藏着真正的能人异士，看来公子笑所图不小啊，只是对方的无族精英之乡有些奇怪，因怎么看来都无法化龙呢？不管公子笑准备做什么，前景可能并不乐观呢。江玉想着要不要离开算了，毕竟自己得到国运巨龙的帮助，已无小三天劫之忧了。随后江玉找到一块闹市地区，开始了摆摊算命，只是奇怪的是路人似乎一直盯着他看，江玉还以为是自己的帅气迷到众人，谁知这时一个老者喊道：“小道长，这可不信摆摊，快快收了吧。”江玉意识到不对劲，连忙询问老人家这是为何，老人没有多说，只是奉劝快些离去。看到这一幕，江玉感到非常不安以及疑惑。就在这时，两名官差走了过来：“就是你小子在这算卦。”江玉以为是官府不给摆，便迅速收起装备，并掏出一点心意给官差，让他们不要追究。两人见到这小子这么上当，也就没有追问下去。忽然一旁同伴掏出画像对比了一下江玉，表示不是皇妃要找的人。江玉好奇地凑了过去，只见画像里唯一符合江玉模样的，估计就只有那身衣服了。江玉一看这不是自己吗？妖妃居然会通缉他，看来是涂山兰下达命令的。
不过这画的也太不专业了。后来姜玉才知道，有苏璇拿到的首张画像倒是挺像姜玉的，但因为要通缉，就找手下人画批量，结果那些人重新画的时候就是四不像了。回到现在，官差询问起姜玉来自哪里，姜玉直接扯了个龙虎山名头，并表示自己叫张道林。两人闻言商量了一番，他们没听过这个地方。片刻后，官差还是决定带走姜玉。姜玉麻了，合着我刚才给你的心意白给了。官差解释道，天子邀请天下得道之人去炼丹，所以你是必须要去的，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姜玉见状本想一走了之，毕竟这些小虾米可拦不住他，然而他在囚车里却看到了熟悉的身影，公子笑的手下就是这一个愣神的功夫，官差直接在毫秒之间就五花大绑姜玉了。姜玉又麻了，现在是想走都走不了。上到囚车后，姜玉问起崔道长为何被抓的，你不是公子笑的人吗？崔道长无奈到亮明身份也没用，宫中甚至派人直接到府上去抓人了，一半多门客都被捉去，我更是被指名道姓的请来了。随后崔道长面色凝重说道，姜先生切记不可暴露与公子的关系，此次炼丹我怀疑是针对公子。姜玉瞬间就联想到妖妃通缉自己的事件，莫非对方知道他在公子校府上了。来到皇宫后，崔道长被人带走了，临走时还提醒姜玉千万别暴露身份。姜玉自然懂得，毕竟他本来就被妖妃通缉，怎么可能自曝身份。没多久，一个小宫女走了过来，让众人先到后花园听从吩咐。来到后花园后，宫女给他们解开了枷锁，姜玉一眼便看出此宫女是小妖，修为很低的那种，只是为何自己都能看出来，满朝文武难道看不出来吗？或许是看出了却不敢说，看来妖妃当真是一手遮天啊。突然宫女打开一个秘密入口，让众人跟着进去，只见里面正有一个巨大的丹炉运行中。姜玉观察后发现四周都布满了禁制，想从这跑路有点难了，这下该怎么应对好呢？要是被妖妃看到可能就要暴露了。少年为逃避女帝的通缉，直接变化了一副丑陋无比的模样，不曾想还被秦国妖妃给请到房间内，难道妖妃喜爱这一口不成？此刻为了救出府中门客，公子笑亲自来到了宫里，然而接见的却是妖妃。公子笑直接把招人炼丹仪式质问出来，并询问自己府中门客如何。妖妃笑了笑，王爷府上的门客多是奇能异士，单说那位崔道长可是天阴山白玉真人，五品周天境的修士呢，把对方请来也是为了炼丹顺利而已。公子笑闻言脸色凝重起来，崔道长真实身份明明被隐藏起来，没想到还是被这妖妃给查到了。妖妃这时说出了自己的目的，只要王爷展示一番情谊，便让崔道长离开。公子笑观察了周围，发现这殿内连一个婢女都没有，明显妖妃有陷害之心，但公子笑并不怕，为了崔道长，公子笑还是凑了过去，一坐下妖妃就对其上下其手，公子笑直接就甩开了对方，不曾想妖妃竟下了毒，原来有苏璇知道公子笑不近女色，所以为了陷害他，特地下了催情毒药，只要让公子笑沾上侮辱皇妃一事，他就能让陛下铲除公子笑，不然总是处处与他作对。只是有苏璇恐怕也没想到，一直以来被陛下称为弟弟的公子笑居然是女的，这样他这苟且之事就没法陷害了。思来想去，妖妃决定用更恶毒的方法，便吩咐婢女去寻找丑陋不堪之人过来。另一边，姜玉和众多能人异士被关押在一起，他一直在观察公子笑府上其他门客有没有关押在这里面，毕竟除了崔道长，其他门客和他并没有交集，要是被认出是妖妃通缉之人，百分百是会被卖的。于是姜玉决定乔装一下，和一个道友换了身邋遢装扮，最后更是服用丹药变换成一副十分丑陋的面貌，这样应该就没人能认出他的真实身份了。就这么巧合，被妖妃吩咐的婢女撞见了姜玉，看到这般丑陋的姜玉，他直接就确定了人选，便把姜玉带到妖妃房间内，然后把门给锁上。不明所以的姜玉随后闻到了一股香味，只是瞬间便知悉这香味有问题，难道妖妃还有这种胃口，专挑丑陋之人下手不成？随后姜玉掀开帘子看去，居然是熟人公子笑。姜玉懵逼了，什么情况，怎么公子笑在妖妃房间还露出了真面貌？为了躲避妖族女帝的通缉，姜玉只能以一副乞丐面貌示人，不曾想因丑陋被喊来做羞羞事。此刻面对着卸下伪装的公子笑，姜玉那是一阵头疼啊，没看出来这家伙还是个美女。随后姜玉给公子笑把了把脉，发现这情毒他快扛不住了，姜玉顿时就诅咒起妖妃居然这么狠毒，不仅下情毒还想找个邋遢乞丐来搞事。为了治好公子笑，姜玉只能先把对方这胸前布给拆掉，不过令他没想到的是，这布居然绑得这么紧，只是拆了一会儿就喘息不止，搞得姜玉都有点怀疑自己是不是肾虚。然而尴尬的是，中途公子笑竟突然醒来了，本以为会找姜玉麻烦，谁知对方竟是被情毒迷了心智，自己就主动解开了白布。姜玉看得一愣一愣的，没想到这家伙藏得这么深，你说你这么大的事也不早点说。下一刻公子笑自己就靠近到姜玉身旁，直接就对他上下其手了，姜玉这是动弹不得呀。不过还好折腾片刻后，公子笑又晕了过去。姜玉见状掏出毒蛊，这是他老乡好送的苗疆毒蛊，可吞天下百毒，情毒自然不在话下，不过需要一滴心头血来喂养才行。姜玉只能先以秘法联系公子笑，把自己需要以他心头血救他一事道出。灵魂深处的公子笑之息后，让姜玉尽管动手吧，他相信姜先生是好人。随着公子笑的心头血放出，姜玉趁机给他吃下毒蛊。随着时间流逝，公子笑的情毒正在慢慢消散，没多久便从昏迷中醒来。只是在看到这般模样的姜玉后，公子笑多少还是有点怀疑，对方真是姜先生吗？为此
此江玉施展秘法解除了伪装，样貌再次恢复成原来那般。公子笑这才确定是江玉，不过在看到自己全空的情况下，脸色顿时羞红起来。江玉便跟他解释刚才的缘由，并让他就算要怪罪妖妃，也最好等离开宫中安全再说。公子笑自然知道与江玉无关，不过下意识的他问出了先生可曾婚配一事，江玉也不知道咋说好，只能以自己乃修行之人，不是能随便动情，唯有打发过去。见他若有所思的样子，江玉提醒他还是先离开这宫殿为好，毕竟是妖妃住所，迟则生变啊。公子笑无奈一笑，他也想尽快离开，但刚恢复过来没有任何力气了。江玉见状，二话不说就对他公主道，让他不用担心，自己有办法，随即使用秘法离去。而另一边，妖妃对久未联系的老乌龟感到很疑惑，他不相信对方敢这样渡劫，没有人皇册封，老乌龟那一身业力是必死无疑的。当然，有苏璇并不在意对方死活，而是在意没人帮他抓人炼丹了。本来他可以借着爆房之名召集流民在从中抓人，却被太师林玄风和秦安王秦孝阻止了。这次就是想趁机污蔑秦孝名声，结果对方是个女的，还好他找了个乞丐来羞辱对方，估计现在两人在快活的吧。话音刚落，有苏璇突然发现了请神之术从他安排秦孝和乞丐的偏殿传来，瞬间他意识到了不对劲，急忙喊人去查看。而江玉已然带着公子孝回到了王府中，把他安顿下来休息后，江玉回头对请神之术请来帮忙的各位仙家拜谢一声。看到江玉这仙人般的神通，公子孝莫名就脸红起来，他似乎被江玉迷住了。穿越至今苟了数年的江玉终于决定出手助公子笑了吗？话说江玉和公子笑能逃出来靠的是请神术，而这次请神之术请的是五神五鬼，都是正统的神奇，但随之而来的代价也不轻。之前江玉收拾老乌龟时就花大半功德请来了玄天雷法天尊，现在这五神五鬼依旧得用功德来打发，江玉自然不会舍不得这点功德，当场付清了。待弄完这一切后，江玉转头和公子笑告别，公子笑却拦下了他，想让他再待一会儿，顺便交流一下情报。江玉见状也没有拒绝，反正他也没啥事。片刻后，两人交流了各自所得的信息，公子笑随即修信一封，把太傅林玄风请来，江玉表示由他来送吧，随即又是一道小法术把那封信卷了起来。公子笑还没从震惊中缓过来，信封就已经传送出去了。之后两人各忙各的，只是被迷住的公子笑却没有心思做其他事，时不时就偷瞄江玉。江玉发现了这点，便询问公子笑是否有什么要问的。被看破的公子笑尴尬无比，只能装作无事发生，心里已经后悔让江玉留下了，这场面太尴尬了。就在这时，江玉凑了过来，你真的没事吗？我看你的脸好像很红，是不是发烧了？就在公子笑不知道咋解释时，一道声音救了他，林玄风已经到了。江玉本不想掺和进去，公子笑却让他留下，尺有所短寸有所长，江玉让公子笑别为难他了，对方早晚要和有苏璇对上，如果他再不走以后就更难脱离了。公子笑见状心情复杂，不过也没有强留江玉了。待江玉走出房门，便看到一老者走了过来，正是当朝太傅林玄风。江玉便跟他打了个招呼，只是在路过之时，江玉看到了对方命相，不由得叹息一声，是个短命之相啊。与此同时，有苏璇所住的楚心殿中，他正一脸不满地质问婢女，那老乞丐是怎么回事？瑟瑟发抖的婢女急忙解释道，那老乞丐是最近抓来的一名方士，只要他还在咸阳城内，必定逃脱不了的，请娘娘让奴婢将功赎罪。闻言，有苏璇也没有再责怪他，跑就跑了吧，反正那秦孝是跑不掉的。不过这秦孝身边能人异士还是挺多的呢。随后有苏璇问到天鹰山的人请来没，婢女表示明天就到。随后有苏璇又询问了江玉一事，婢女便将在秦孝府上门客得到的消息道出。自从秦孝在玉华江归来后，身边就多了一位叫江先生的门客，此人具体称呼没人得知，但他非常擅长算命。有苏璇听到这个消息一愣，便怀疑起此人会不会就是通缉的江玉。第二天，身怀大包小包的江玉从公子孝府中走出，下人不解地问到江先生要去哪，江玉随便扯了个外出访友的理由，只是这满满一身行李怎么都无法扯到房友去吧。下人意识到江玉是要溜了，毕竟自从府中门客被请去宫中后，很多门客都连夜提桶跑路了。不过他也没法说什么，王爷可是吩咐过不能为难江先生。随后江玉便开心地跟他告别离去，看到江玉这狂喜的模样，下人不禁替王爷感到不值，明明王爷很看重江先生，连他也要抛弃王爷了吗？然而江玉并不是要跑路，而是来到天南山岭的一处悬崖边上。自从他穿越以来一直都是谨小慎微，如今碰到公子笑这样一位贤主，他决定不能坐视不管。江玉先是割下了一缕长发用来绑住几根焚香，随后用出请神之法，今日他要用三支香的功德拜请四方神圣八方阴魂，以此传令天南山岭百仙家入秦国咸阳一叙。随着一声大喝，三根香燃了起来，如有愿者敬请香，然后插进摆好的器物中。就在这一刻，后方传来动静，江玉知道有鬼神回应了，不管是妖怪还是阴魂阿飘也好，江玉让这道幽魂现身吧。随着一位长发小哥显形，看来是阿飘，江玉便请求对方去天南山岭传个话，这香火就当作谢礼了。阿飘低吼一声答应，随后将香火吸收进体内，吃得饱饱的，吃完后便和江玉打声招呼去传信了。江玉挥手跟他致谢，让他千万要记住嘱咐呢，最后祝他一路顺风。只是一个平平无奇的算命先生，竟能召来各类大妖相助。此刻在王府上，下人把江玉离去一事汇报给公子笑，见状也以为江玉是使他而去，毕竟如今的他确实算穷途末路，虽然嘴上没有在言，但只是片刻公子笑就哭了出来，如同无家可归的流浪小孩。突然一道熟悉的声音，
正是从山脉中赶回来的江玉。公子笑不敢相信，先生你怎么会回来的？江玉不明所以，自己不就是住在这里吗？为何不回来？公子笑闻言心情顿时开朗起来。没有呢先生，你想住多久都行。看到公子笑关心的抓紧自己的手，江玉尴尬道，公子你这样会让人误会。之后进到屋内，公子笑问起江玉此前是去何处了。江玉表示自己的确是去寻旧友，只不过是让信使帮我请旧友来府上一叙。就在公子笑疑惑之际，突然整个王府震动起来。江玉见状便知道是旧友来了，让公子笑莫惊慌。话音刚落，屋外一道巨大的妖兽身影出现。只是待公子笑开门迎接后，进来的却是一只嚣张的小猫。见到此猫，江玉似乎很心动，直言这趟请神速没白用。看到猫咪龇牙咧嘴的模样，江玉让他别这么冷淡，随后抱起对方好好打起招呼。而此猫也被江玉尊称为小山君，只是小山君似乎对消失已久的江玉很不满。嬉闹过后，江玉询问起小山君之前在天南山岭都不肯见我，为何这次愿意来咸阳住？说着给他满上茶水。小山君此时道出人言：我喝不惯人间这玩意。聊着聊着，江玉提到了玉华江一事。那日小山君你故意引导我走入江，就是为了用那老乌龟试探我吧？小山君表示你那次下水可怪不得你，若是不给老乌龟算卦，他自然会安全渡你过江。再说了，本座虽然天生一统，可唯独看不透你，试探你一番也正常吧。而且对于先生你当时的推演教化恩情，我等自当鼎力相助。说着屋外出现了各种模样的身影，均尊称江玉一声先生。江玉见状也很意外，他也没想到有这么多朋友愿来相助。既然如此，大家暂且在府上歇息吧。话音刚落众，身影消散而去。与此同时，在皇宫内，刚沐浴完的有苏璇再次询问可有江玉的下落。婢女表示王府上确实有一位江先生，只是他根本进不去江先生院的。这倒是让有苏璇震惊不已，你可是达到六品修为，连他一面都见不到吗？婢女解释到，那院子里有数尊大妖兽，实力均在他之上，所以才没法探亲院子。此话一出，有苏璇心里显然有答，那位江先生应该就是天魔主要找的，不过对方似乎不太好惹，当然他也没太过在意。等凤剑奴过来自会对付江玉。随后又询问白玉真元一事，婢女表示此人已屈服，一切愿听娘娘的差遣。有苏璇很满意，也是时候给安王殿下送份大礼。没多久，有苏璇来到议事大厅。公子笑见状有不好的预感，有苏璇恭敬地给秦王行礼，表示仙丹已成，特地来献给大王。秦王一听，那叫一个欢喜啊，急忙来到有苏璇身边。只见对方打开盒子，的确摆着一颗丹药。秦王没有丝毫的猜忌，便拿起丹药就要吞下。就在吞服之后，秦王露出了震惊之色。公子笑等人诧异不止，难道有苏璇敢当众弑君？没想到眼前这个看似柔弱无比的女子，背地里却是如此的恶毒，竟将活人炼制成丹药。此时的秦王一副就要嘎掉的样子，瞬间把大殿众臣子给吓到了。看到秦王倒下后，公子笑当即质问起有苏璇竟敢毒害君王。然而只是片刻，秦王竟又恢复过来，已然没有先前那副病恹恹的样子，变得龙精虎猛的样子，仿佛年轻了十年一般。看到长生丹是真的后，众臣子也是对有苏璇恭敬起来。公子笑和林玄风则是脸色十分凝重，如此一来有苏璇会愈发的得势。秦王此时是完全被这个爱妃给迷住了，当即问他要什么赏赐。有苏璇见状便把自己的目的道出来，表示近日他官得紫薇北落，定是紫薇大帝之意，代表秦国昌隆之事已到，大王应当派遣崔将军率军北上，一举拿下魏国，借此祥瑞之兆，我秦国定当势如破竹，也必将大出于天下。公子笑急了，直接呵斥道，妖言惑众，并将秦国如今连年灾患，百姓食不果腹的国情道了出来，而且国库早已空虚，这种情况根本无法出征，如若真打起来，秦国根基都将不复存在。有苏璇见状没有指责公子笑，而是搬出紫薇大帝来压他，表示自己只是传令之人，各位不信的话就是质疑天谕。众臣子当即表明忠心，秦王就更不用说了，那是对有苏璇百般依赖的，果断答应了出征。公子笑见状还想劝解一下皇兄，却遭到了秦王的呵斥，别再多嘴了，他已下定决心，明日便让崔将军攻入魏国。见到这一幕，公子笑是彻底死心了。也就在这时，有苏璇对公子笑的算计终于来了，原来他炼制了两颗同样的丹药，如今这一颗便是送给公子笑的，并表示炼丹一事还多亏了他的帮助。公子笑闻言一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此时在公子笑府邸里，江玉正和小山君悠闲的晒日光，忽然他闻到了一股香味，而小山君却表示此乃血煞气。江玉疑惑不解，他闻到的明明是药香味，怎么会是血煞之气？小山君没有多做解释，只是让他亲眼看看便知。话音刚落，公子笑便抱着丹药跑过来，只见他一副着急的模样找上江玉，并将妖妃赐丹药一事说出，想让江玉看看这颗丹药有何蹊跷。江玉只是看了一眼便感到冷汗淋漓。公子笑见状便询问可看出其中缘由，那妖妃还说与他有关呢。江玉闻言左手一挥，便让公子笑自己看看吧。只见眼前丹药瞬间血煞之气迸发而出，恍惚间有许多凄惨声传来，安王大人救我。顿时血煞气中涌现出无数张人脸，全都是求救之声。见到这一幕，公子笑震惊无比，被吓得摔倒在地。江玉见状跟公子笑解释起来，刚才那些是丹药里的亡魂异响，并不会真的伤害人，不用因此害怕。江玉又看了看丹药说道，凡人服用此丹确实可延长寿命，
只是丹药炼制过程需要活人祭祀，以七魂六魄人成丹炉，五脏六腑成药渣，非常的残忍。公子笑此时颤抖出声，他记得这些人。江玉疑惑地看向他，公子笑此时再也忍不住哭了出来。原来那些人里面有他曾经的府上门客，都是爱国之士，还有他救济过的老百姓。这一刻，公子笑是多么的恨自己弱小，没有办法保护这些人。江玉闻言叹了口气，随即帮他擦了擦眼泪，让他振作起来。光靠掉眼泪可无法打倒妖妃，如果想要拯救你的子民，你就更加不能倒下。公子笑闻言冷静起来，回想起以前和这些人的相处画面，那场景仿佛还在昨日之间。这一刻他明白了，为了还在受苦受难的子民，他要奋死一搏。第二天，公子笑拿着一件黄袍，害羞地出现在江玉院子外。江玉见状便上前问他在此作甚，公子笑当即被吓了一跳，随后他便把手上那件黄袍递给江玉，表示上次看到了江先生衣服有点破，所以他连夜让裁缝赶制了一件新衣服。江玉见状跟他道谢了一声，随后问他是准备进宫吗，此行可有把握。公子笑顿时脸色凝重起来，说实话他一点把握都没有，但为了黎民百姓，他愿意放手一搏。江玉见状也没有相劝，只是临别前他有一事要叮嘱对方，若公子遇到无解之局，可心中默念紫霄天太虚真君，一定要切记。看到对方离去的身影，江玉沉默不语。如果你的天命如此，那么万望珍重。堂堂一国之主的皇帝，竟愚蠢到被妖妃所迷了心智，不仅任由他诛杀忠臣，更是连自己的皇妹妹都赦弃掉。此时公子笑等人披麻戴孝的闯入皇宫，只为向秦王阐述妖妃一事，将有苏璇以活人炼丹淫乱后宫，妖言惑众煽动战乱等死罪道出。秦王闻言一惊，但还是持怀疑态度，问道可有证据表明。公子笑此时也不再与君臣相称，直接喊起皇兄你快醒悟吧，你可知崔将军那边的战况。此时一旁的太监前来汇报前线战况，自从崔将军率军攻打魏国后，战机那是节节败退，加上粮饷短缺，已经有将士叛逃了。秦王闻言震惊无比，怎么会这样？莫名的秦王回想起少年时期记忆里父亲十分不看好他的治国能力，或者说根本认为他没有这个能力，而他妹妹秦孝却有着惊人的治国天赋，十分的讨父亲喜欢。若不是女儿身着皇位，还真轮不到他来做。但或许是自尊心不容许他承认错误，又或许是被妖妃完全迷了心智，秦王对于这些警告是完全当作听不到，还指责妹妹秦孝和林玄风他们是打算逼宫。公子孝见状只能以辞官为由，逼迫秦王在妖妃和这些忠臣里二选一。这时有苏璇终于开口，他早有了应对之法，掏出了一封信件，表示此乃公子笑和林玄风造反书信。此话一出，公子笑不淡定，没想到妖妃竟无耻到这种地步，这是要完全弄死他和林玄风啊。有苏璇没有给他们辩解的机会，双手一拍，让手下把人正带上来，正是公子笑府上那位德高望重的崔道长。然而此时的崔道长完全变了，直接开口述说公子笑府上囤粮养兵，且在府上还藏有一件龙袍。公子笑十分不理解，他明明和崔道长亦师亦友，为何要做假证？崔道长闻言非常不淡定，两行热泪落了下来。殿下忠义难两全啊，显然有把柄被有苏璇给捉到了。秦王此时看着信件与人证，质问秦孝还有何话可说。公子孝见状心寒了，他知道怎么解释都没用了。皇兄，你是信我还是信妖妃？此话一出，秦王身子颤抖起来，看得出他内心也在抉择中，最后只能让人将秦孝打入大理寺关押。林玄风见状不再隐忍，直接对秦王呵斥出声，先皇就不应该把皇位给你这个废物。未等秦王开口，有苏璇抢先一步让士兵捉拿林玄风。见到皇兄毫无作为，公子孝直接大喝道，你根本没有治理国家的才能。此话一出，秦王似乎被刺激到，他决定把一切交给有苏璇处理。有苏璇闻言笑的那叫一个猖狂，他决定明日就对秦孝和林玄风问斩。林玄风忍不了这妖妇，直接就对他破口大骂起来，谁料士兵直接就嘎掉了他。公子孝见状傻了眼，不敢相信眼前所见的这一幕。有苏璇此时悠哉的走了过来，本宫送的礼物可还满意，嘲笑起公子孝与他作对，夜里数千皇宫竟卫闯入了公子孝府上，哀嚎声求饶声不断。有苏璇的婢女来到江玉房间内，却发现他已不见踪影。第二天早上，许多民众还是不敢相信这则消息，这么心善的安王殿下居然要被问斩。随着皇宫大门的打开，一个饱受折磨的身影走了出来，正是公子孝。只见他已经脚带血印，民众们纷纷不可置信，竟真的是安王殿下。见到这一幕，小孩都不禁落泪了。拥有算命系统的江玉，难道也无法拯救公子孝吗？就在秦孝被捉的前一个晚上，江玉曾找过对方，帮他推演了一次天命。当他接触到秦孝之手时，系统提示此次推演仅需1000积分。江玉顿时心有预感，已经猜到了7788。随着推演开始，秦孝的一生在江玉面前展开。秦元历49年，秦王妃诞下一女，取字为孝。在秦孝8岁时就懂得诗书礼乐，比所有皇子皇女都强。在他12岁时更是出入御书房，协助父皇审批奏折，所经国事井井有条。来到14岁，父皇临终前赐予秦孝安王之位，让他辅助太子监国，乃是秦国第一位女亲王。在他监国期间，直言政见，选贤任能，安民济物，非常的受百姓拥戴。到了17岁，他获得了南阳郡的封地，离开了王都。在他23岁后，因妖妃祸国，所以赶回了王都咸阳，中途便遇到了江玉，最后便是遭受妖妃陷害，惨死在刑场。
看到这个答案，江玉没有惊讶，只是叹了口气，随后也没有隐瞒，把这个命数告知了秦孝。得到十死无生的结果后，秦孝并没有惧怕，他依旧决定要为了百姓去争，虽死愿往，即便天命如此。闻言江玉被震撼到了。回到现在，江玉和山君来到了一处清静之地。凡人真的可以逆天改命吗？江玉喃喃自语着，究竟何为天命？山君此时开口道，明知必死却欲往，先生这世间真有这般痴傻愚笨之人吗？江玉说道，可能在他心中，大义是比生命还重要的东西。那先生你也是大义之人吗？山君把这个疑惑问了出来。江玉摇了摇头，我只是个俗人罢了。看了看周围，江玉便决定就选这里了。他要在这给秦孝准备天命祭典，正好顺便给大家安利个仙剑正版 IP 手游吧。如果你想尝试一下国风手游，就试试新仙剑奇侠传之挥剑问秦吧，里面有你熟悉的所有仙剑角色，重现了当年的经典剧情。别犹豫了，快上号，是兄弟就跟我一起探索新仙剑世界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刑场上，秦孝被押到了这里，见时间差不多，有苏玄便准备到现场亲自观望。只是到了这里后，他才发现民众都在替安王秦孝打抱不平，更是把秦孝这么些年所做的好事通通讲了出来，直言秦孝不仅是先王女儿，更是这个国家的女儿。这也让一旁路过的小和尚不解，他问起师父，明明这个要被砍头的是好人，为何世间好人会不得善终？而既然如此，我们又为何修善法？老和尚让他别想太多了，这些事情不是你我能阻止的。此时场下的民众愈发的躁动起来，纷纷要求放了安王。这一幕把有苏玄给气到了，眼看民众们已经开始有暴乱的迹象，有苏玄决定不等时间了，直接让刽子手立即行刑。也就在这一刻，沉寂已久的秦孝有了动静，他回想起了此前江先生的叮嘱，若遇无解之局，就在心中默念紫霄天太虚真君。在他的心中，江先生就是唯一的神，不管对方说什么他都无比的信任。于是在刽子手斩下的最后一刻，他默念了紫霄天太虚真君几个字。与此同时，江玉这边也在进行当中，下一刻他接收到了秦孝的信号，当即打开系统界面，给秦孝选择改命功能，消耗了秦孝 74,535 点功德和江玉自己垫付的 25,465 点功德。这时山君被惊到了，就在刚才他发现江玉和秦孝的因果线愈发的坚韧了，而且先生明明是人族修士，居然有神道尊号。刑场这边已经行刑完毕，看着已经人手落地的安王，民众们感到无比的悲伤。然而也就在这时，秦孝的尸首竟被不知名的东西给带飞起来。见到这一幕，有苏玄十分的震惊，而民众们已然把这一状况当作是神迹，认为是上苍听到了万民请愿来拯救安王。片刻之后，江玉被山君带到了现场，看到这一人一兽的来到，有苏玄更加震惊了，他也认出江玉正是天魔主通缉之人。此时江玉落地后便开始了劝说，如今崔将军已经撤离魏国，正率领10万秦军回咸阳，如果你们也同样爱这片土地，也请助我一臂之力，为推翻暴政而战。听到江玉的请求后，民众不再淡定，必然的决定加入此等壮举。瞬间场地发生了巨大的变化，民众开始组团冲击士兵的防线。看到江玉的这般操作，有苏玄显然被气坏了，便让手下去调取5000内卫过来。这时眼看士兵就要对民众出手，江玉果断交给山君，让他帮忙镇压。看着有苏玄恼羞成怒的风样，江玉平静地说出天下大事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。而有苏玄，你不就是想吞下国运，可你也不看看如今国运又在何处。话音一落，有苏玄便见到了震撼的秦国的国运巨龙缓缓浮现而出，发出了震撼人心的龙吼，与之对应的是屹立着的江玉，带着国运巨龙气息的一剑竟被眼前男子双指折断，更是轻松降服国运巨龙。此刻江玉对着皇宫深处拱手作揖，请秦国国君一剑。霎时间巨大的波动四散而去，把正在休息的秦武军给惊醒。他听到了这个声音，随即抓起佩剑赶过去。来到城墙上，他询问有苏玄是怎么回事，有苏玄添油加醋把江玉定为妖道。而看到秦武军的第一眼，江玉便认出了对方就是秦王秦武，只因那国运赤龙便依附在他身上。秦武见状毫不客气地说道，你一方外之人也敢管一朝国事，还有找寡人所谓何事？江玉便将自己身份编造为挂失，在下初入秦国时得到赤龙的入梦，受赤龙所托来观秦国国君如何，以及秦国未来如何，且请秦王借我一随身之物。在听到江玉道出赤龙后，秦武表情略显惊讶，他怎么会知道赤龙存在呢？他不禁回想起秦孝和林玄风那晚所说的，莫非是真的？但秦武最终还是认为自己没错，他有着赤龙护体，根本不相信什么大秦将王。不过还是将随身玉牌扔给了江玉，他倒要看看此人能说出个什么。接到玉牌的一瞬间，系统便提示为秦武军算命需要100万积分。当然江玉不可能花费100万积分，他直接就将这些天看到的秦武那副暴君模样说了出来，不仅对子民冷漠，还亲手斩杀忠臣，甚至现在还要斩掉亲妹妹。闻言秦武暴怒无比，就要让人拿下江玉。霎时间周围士兵朝江玉包围过来，只是在关键时刻地上窜出未知生物，放眼看去竟是一头巨大无比的蛇妖，正是来帮助江玉的。秦武见状并没有惧怕，更是亲自上阵，拔出佩剑就跳了下去。拥有国运护体的他完全就是蔑视这只妖物，一剑便将妖蛇斩成两半。对于这秦武的勇猛，江玉也没有丝毫意外。此时秦武更是要直取江玉性命，身后携带着一国之运赤龙朝江玉袭来，然而却被江玉双指给接下了。秦武懵逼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此人究竟是何方神圣？对于这把饱含真龙气息的帝王之剑，江玉露出不屑的笑容，随即轻松折断这把帝王剑，赤龙功德以及半数国运更是被江玉给轻松收下，当即质问秦武君可知罪。
慌张的秦武依旧嘴硬，寡人何罪之有？既然如此，江玉决定给他点厉害的瞧瞧，燃烧掉一张符纸，随后召请雷部将雷公相助。一道惊雷从天降下，砸在了皇宫的后花园那边。下一刻，无数冤魂被释放出来，全部都是被用来炼丹的无辜百姓。见到这一幕，周围百姓惊到哑口无言，不敢相信传言的活人炼丹一事居然是真的。此时，无数冤魂向秦王奔来，均是不甘之人。秦武被吓得连连后退，却被江玉给挡住了。秦王，你可认得这些人？这些人本是秦国无辜百姓，如今惨遭活人炼丹，只剩些许残魂在世，而你吞入腹中的仙丹可是万千子民炼成，你可心安？江玉沉重地质问他。然而秦武终究是入魔了，就算得知仙丹真相后也没有丝毫的悔恨，还认为秦国都是他的，子民为他牺牲又有何不可。闻言江玉不想再多废话，直接将他推开，把赤龙曾给予他的其中一物取出来，便是眼前的龙尾断罪札，可上斩昏君，下斩妖邪。既然秦王你说自己无罪，那你可敢上此札断一段生平过往？秦武自然不敢，但是不知为何他控制不了自己身体，竟自动地朝着铡刀靠近。有苏玄见状不能再看下去，当即也亲自跳下场，果断朝江玉袭去。江玉冷静抬头向他看去，并不惧怕有苏玄。历经一番波折的江玉最终还是成功解决了秦国一事，不仅救下了秦孝，还让他成功当上女王。此刻面临有苏玄的袭来，江玉危在旦夕，关键时刻一旁的山君出手，一道磅礴的火焰朝有苏玄喷去，霎时间将他的本体给燃烧出来。只见双脚已经呈现出玉石形态，群众们一脸惊讶，难道有苏玄当真是妖？在击败有苏玄后，山君一脸霸气地将他踩在脚下，国运人心皆不在你，你还敢在本座面前撒野？随后告知江玉，先生请继续吧，这妖女交给本座便是。见状江玉不再理会有苏玄，选择继续开闸斩军。话音刚落，闸刀便又开始牵引秦武军。有苏玄见状急了，趁山君不注意，掀开了他的压制，踉踉跄跄地跑向秦武军，在关键时刻奋力将其推开，自己则落到了闸刀之间，企图用妖力来对抗闸刀的力量。江玉不禁愣住了，这妖妃莫非动了真情不成，竟这般相救？只是你又何必如此呢？随着闸刀力量加深，有苏玄也抵抗不住，最后整个玉石本体都被斩出来。秦武军心疼地抱住了他，看两人这般模样，似乎还真是动了真情。群众见到有苏玄这真容，也意识到对方确实是妖。此时江玉来到两人身前，有苏玄你妄图窃取秦国国运以渡天劫，且残害无辜百姓，已犯下弥天大罪，还有什么话可说？有苏玄不甘心地说道，我的天劫如果不窃取国运便十死无生，既然如此，为何我就该天命如此？江玉听到此话一惊，又是天命如此，究竟何谓天命？最后见国运赤龙女脱裤，整件事情也已了，江玉便打算就此离去，剩下的事情就由秦国子民自己决定了。与此同时，在先前江玉布置的地方，秦孝正完好无损地躺在这里，醒来后的他一脸不解，他记得不是在刑场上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个地方？待到他整理好妆容后，江玉也正好回到了这里，见到他的第一眼，秦孝便明白是对方救了他，看来那句口诀是真的。江玉来到他面前，单膝跪地地看向他，王，你终于醒了。秦孝一脸诧异，让江玉不要说笑了，自己一介女子怎么能成王呢？江玉带他起身，安慰道，这并不是需要愧疚的事，如今秦国命数将尽，你自然最适合称王，而在下也时候离开秦国了，咱们就此别过吧。还有，咱们也的确该离开这个地方，因为这是山猪先生一家的栖息之所。秦孝闻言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，咱们这就离开。不过片刻后，在江玉这个黑恶势力的威胁下，山猪还是要送秦孝回咸阳城。临分别时，江玉叮嘱道，千万不可以用秦为号，当以乾坤为数。说完便将一开始赤龙入梦所赠的玉玺交到了秦孝手上。最后江玉吩咐山猪先生，让他送秦孝回到咸阳城外崔将军驻扎地。就这样历经了不少波折的两人，在这一刻还是分开了。秦孝没有多说，只是默默哭了出来，他和江玉或许再也没机会见面，如今等待他的是女王的归来。江玉抱着小山君注视着，万望珍重吧。随后江玉收拾好东西，也是时候启程了。只不过山君，你不该是我的坐骑吗？怎么还要我背你啊？小山君让他赶紧赶路吧，别忘了妖帝手下还在追着呢。就在嬉闹之间，江玉带着小山君踏上了新的旅程。一个算命小挂师的请神术，竟能请动九霄上境的玄天荡魔真君，仿佛再是神仙一般。此时江玉正和山君跑路着，因为再不跑就要被凤剑奴追上。只是奇怪的是，在江玉的猜测中，凤剑奴应该在刑场之时就来到才对，殊不知在刑场事变那日，凤剑奴已经来到咸阳城，但被当时那路过的一老一少给拦住。原来老僧是林红寺的得道高人，虽然刑场的凡俗之事他管不了，但凤剑奴这个妖魔他还是能管管的，便将凤剑奴拦在了刑场之外，没有让他去抓江玉。回到现在，山君此时疑惑问道，江玉是怎么招惹到凤剑奴的？要知道此女可是天魔主涂山兰的侍女呢，后台可不是一般的瘾。江玉尴尬说道，其实我和凤剑奴没啥仇怨，但是他的主人倒是和我有些过节。此话一出，山君懵逼了，直接一个急刹车把江玉抛下，气急败坏道，你惹谁不好惹，那女魔头我看咱们还是就地毁灭吧。两人就这样闹了起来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个人影出现在此，正是凤剑奴追来了。江玉和山君顿时懵逼了，怎么说曹操曹操就到了？山君见状挺身而出，江玉还以为这家伙好心帮他，心中都觉得对不起山君了，连累了他。然而山君转头就卖掉了江玉，表示自己和这位江先生萍水相逢而已。
并没有多数。冤有头债有主，莫要伤了无辜。江玉麻了，直接破口大骂你这个没良心的家伙。不过山君也只是开开玩笑，岂会坐视不管？哪怕凤剑奴算是他前辈级别的。在阻碍对方片刻后，山君便带着江玉快速溜了。逃跑过程，江玉看向身后，发现对方不见踪影，还以为是没追上来。然而下一刻，山君就来了急刹车，原来凤剑奴已经先一步来到他们前面。山君见逃跑无望，便询问江玉，若现在投降，对方会不会善待俘虏？江玉表示善不善待不知道，但以凤剑奴的性格，我肯定是有用的，至少性命无忧。山君无奈说道，那我无用，岂不是要被斩掉？江玉闻言笑道，怎么会呢？小山君，你出身高贵，这身皮毛怎么说也是价值连城的宝物，扒了皮拆了骨做成皮革，谁不喜欢呢？山君麻了，合着我就该死是吧？此时凤剑奴出声，你们也闹够了吧，该束手就擒了。当日天魔主在场，在下都能逃过一劫，你觉得你能留下我吗？是吗？你可以试试。凤剑奴冷漠说道。江玉见状老样子，掏出一枚神行符，便准备和当日那般传送给。然而这次他失算了，不管他怎么使用神行符，都没有任何动静。原来凤剑奴早有准备了。上次自从知道江玉有日月湖老龙的神符，他们就去向老龙讨要了金令牌。只要此令牌在，江玉的神符就失去功效。江玉麻了，好你个老龙啊，这样卖我。不过江玉随后一惊，他说的讨要应该是武力胁迫，难道就连老龙也不是他对手吗？这女人的强到什么程度？但是已至此，江玉也没啥可怕的，他也有自己的依仗，便是引以为傲的请神术。江玉当即向上天请玄天荡魔真君出手。凤剑奴见状的确惊讶了一把，这是神霄宫的手段，你还是神霄宫弟子不成？江玉自信一笑，算不得弟子，只不过以前在神霄宫待过一段时间，看到天上巨手的出现，凤剑奴更是诧异不止。神霄宫弟子一般只能请36天小神祇，他还从未听过有人能请九霄上境的神祇，这江玉属实让他看不透。江玉此时仿佛在试神仙一般，气势无比的猛烈。然而凤剑奴惊讶过后还是不当回事，虽然他不明白江玉为何有这么多人相助，前有日月湖神龙视为知己，后有秦国国运赤龙凤为救世主，就连天南山岭的山君都甘愿为坐骑，不久前还有灵红寺的老僧挡他片刻，如今更是请动了九霄上境的神祇，但他对自己的实力无比的自信，哪怕是面对九霄上境的神祇出手，他又有何畏惧？江玉，你可知我凤剑奉的是何剑？此剑名为斩叶。凤剑奴掏出斩叶剑，对神祇之手怒斩而去。明明是九尾妖帝的未来夫君，他却只能躲着对方，不敢和这个妖帝老婆见面。此刻面对江玉请来的玄天荡魔真君，手持叶剑的凤剑奴不仅没有丝毫惧色，反而主动出击，一剑就击溃掉巨手。只因他虽然双手沾满鲜血，但此叶剑可使他杀人不沾业力，清清白白的，所以正统神祇又如何？江玉，你如今百般手段尽败，还不束手就擒？江玉此时也是一脸怔住，一直以来都引以为傲的请神术，居然在今日败了，还是败在一个侍女手上。既如此，他也没啥好说的，当然是赶紧跑啊。凤剑奴可没有放过他的想法，紧随其后的追了上去。为了提升开溜速度，江玉继续使用请神术，请来疾风天御风真君以及神行真君，瞬间注入到山君身上。只是一个眨眼间，就让他跑好几里远。见状，凤剑奴恼怒不已，该死的家伙可真会跑啊！山君忽然问道：“天大地大，何处是生路？”江玉闻言思索起来，他注意到凤剑奴身上有伤，看来是拜灵红寺的那老活佛所赐，便让山君往灵红寺方向而去。此时灵红寺中，那老僧人的伤势着实严重，当日为了阻拦凤剑奴，可是付出了不少代价的。也因此他和江玉的因果线是纠缠上。正当他想看看因果线之后的那人是谁时，却发现江玉与世间生灵都有因果纠缠。老僧诧异不止，莫非此子是天上仙人不成？仅仅是观察片刻，老僧的眼角也开始流血。此时的他颤抖不已，如果此子能早来一千年就好了，天大的机缘必是天大的麻烦。随后老僧叮嘱小徒弟，你我师徒缘分已尽，你是注定要成佛王果位的佛子，老衲已经护不住你了，而你以后的老师就在门外。最后老僧附到他耳旁，小声告知他某些事情，待一切吩咐好，老僧让他离去吧。道别完后，小僧便收拾行李离开，刚开门就碰见了江玉。江玉笑呵呵地说道，在下江玉求见活佛。见状小僧便想起师父叮嘱的话语，直接跪拜在地，对江玉喊起师尊。江玉不解，你这是为何？还有你叫什么？小僧人说道，我叫可乐，老师父帮我取的寓意快快乐乐，我非常喜欢这名字。江玉闻言不禁想起前世的可乐饮料，他以前也很喜欢，只是你为何要叫我师尊？可乐解释道，是老师父说的，说我真正的师父来了，他的使命也就完成。江玉一脸尴尬，其实我是来避难的呀，我觉得咱们还是进庙里先吧。然而下一刻寺庙大门就被关上了。江玉麻了，你这老和尚想干嘛？麻烦还没有解决呀，你倒好还送我一个累赘。没办法的江玉只能收下这个小徒弟，便要带着可乐一起逃跑。随后山君询问道，那接下来该去哪躲避？江玉表示南疆吧，那有我一些朋友应该能保得住咱们。就这样逃亡一段时间后，山君就停了下来，原来他的飞行法力也耗尽了，而前面是一条庞大的金沙河，他无法渡过去了。江玉不解地问道，此处乃是人族和妖族的分界地，咱们怎么会来到这里的？南疆可是在西南之地吗？山君吐槽道，还不是先生这几日逃亡时非要绕道去找人族算上几卦，现在才走错了路。山君提议，要不就掉头吧。江玉表示不行，凤剑奴可是穷追不舍的，万一撞见就凉了，要不咱们强行渡河吧。山君表示，这金沙河可不止大而已，中间还有着天罡之风的，以他们现在的状态根本渡不过去，还有就算过去也不好吧，毕竟对面就是万妖国地界了，你不是得罪了天魔主吗？还敢去他的地界不成？江玉解释起来，
来，最危险的地方才是最安全的地方，而且去万妖国才有我们落脚的地方。片刻后，河上飘来一艘大船，江玉见状连忙招手让船家过来。等船靠岸后，江玉便想进去，然而一个倩影打开了门帘。江玉一副见鬼的表情，冷汗直流，此女正是天魔主涂山岚。只见她开口道，许久未见了，我的未来夫君。山君见状都懵逼了，怎么天魔主都亲自来了，便要喊江玉跑路。然而下一秒，涂山岚顺旨一招就将山君变回小山君模样，且恶狠狠地看向他，在本座面前你还敢放肆。江玉见无路可退，只能尴尬一笑，自来熟的喊起娘子这么巧啊。涂山岚表示不巧，我在这专门等着你呢，跟我上船去吧。江玉哈哈一笑，不上行不行，然后就遭到涂山岚的死亡眼神。你说呢，我亲爱的夫君大人。身为九尾妖帝的未来夫君，此刻却仿佛生死冤家一般，不仅被未来娘子绑得严严实实，还要尽力的讨好对方。此时江玉他们被抓到了船里，山君让他把符咒掏出来看能不能溜。江玉也很无奈啊，这家伙绑得实在是太紧了。可乐见状给江玉加油。与此同时，船外涂山岚正照见缝见牛，让他不必再追，人已经抓到了。随后看向船里，江玉他们正瑟瑟发抖着。还好片刻后，江玉用嘴咬住一张符箓，只是还没来得及使用，他就被迫松口放掉了。只因涂山岚已经来到他面前，江玉急忙解释道，娘子你捡这玩意干嘛，就一张破符纸而已。涂山岚见状，手指对着江玉脑袋，随即一个弹指甩出，当场把江玉弹飞出去了，痛得滚得嗷嗷叫的，这威力着实恐怖。随后涂山岚让凤剑弩掌船回万妖国，途中看着沉思的涂山岚，江玉内心不解，为何对方一定要把他绑到万妖国，莫非是想通要和他厮守一生。江玉不禁想到这唯美的一幕，只是可乐打断了他的脑补，师父你别想多了，他是在想挖掉你的眼睛。此话一出，把江玉吓得不轻，随后偷摸问道，你小子怎么知道的。可乐表示，我能听到心声，所以师父你和那位女施主想什么我都一清二楚。涂山岚闻言清醒过来，原来是读心术啊，你这家伙身边倒是挺多神异之辈的。那小娃说的没错，你要是再用轻佻的眼神看我，本座就把你眼睛挖了。江玉尴尬解释道，娘子不能这么说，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啊。涂山岚忽然问道，你觉得我美吗？江玉一时不知道怎么回答，难道自己说错话了？涂山岚表示，别人只会夸我绝世武功，而你是第一个敢在本座面前说这种赞美之人。不知为何听到此番话，江玉怔了一下，随后开口说道，娘子你一定要杀我吗？其实说起来咱们也无冤无仇。涂山岚见状打断了他，你可还记得当日那一卦，你未来都让本座成奶娃的妇人，还想本座饶你性命不成？江玉急忙解释道，那个卦象的确如此，他只是说真话而已，但你可以放心，我有改命之法，只是需要大代价，要是你肯助我，我就能助你改命。涂山岚平静说道，将你杀了不也能改命吗？江玉哭了，你这娘们怎么就会喊打喊杀呢？不杀行不行啊？实在不行我买自己这条命可否？这世间之事本座皆能唾手可得，你觉得你有什么能打动我？江玉非常自信，要是能跟着娘子你的影集呢，不知能否买命。涂山岚闻言不淡定了，真被江玉给说中，随后一脸不善地盯着江玉，你是怎么知道本座影集的？看来又多一个杀你的理由了。江玉麻了，你这是解决问题的态度吗？在下能解你影集，你真的不在意吗？涂山岚最后还是收起了恐怖的气势，询问江玉该怎么解。江玉表示，在36天之中有一琉璃天药王真君便能解，不过我得去一趟神霄宫才行。一说到这，涂山岚也很疑惑，他刚才也听凤剑奴说过江玉能号令九霄上神，要知道自古以来他可没见过第二人能做到这一步，莫非江玉在神霄宫也是赫赫威名？江玉见状苦笑道，威名没有，不过臭名倒是有，原来他在神霄宫替人算了一卦，那琉璃天之主因此跟他沾上了一些恩怨。涂山岚问道，那琉璃天之主是你吧？江玉一愣，你怎么知道？不过这也不重要吧，现在不是讨论放我去神霄宫一趟吗？涂山岚表示，的确不重要，但我也不会傻傻放你离开。江玉表示，我把徒弟和山君抵押给你了。然而涂山岚还是不相信他会回来救这两个家伙，江玉顿时感觉自己人格被欺辱，当即表明，我江某人绝不是抛弃弟子朋友独自逃跑之人。涂山岚见他说的有模有样的，便决定问小和尚江玉说的是不是真话，并警告他别撒谎，出家人可不能打狂女呢，要是敢骗我小心我吃了你。江玉麻了，他都忘了还有徒弟的读心术呢。无奈的可乐只能道出自己听到的真相，师父在骗人，说完就大哭一场，还有别吃我。江玉那叫一个心累啊，怎么会有这种猪队友。随后船上再次传来被暴揍的猪叫声，片刻后看着倒下的江玉，可乐着急道，师父你没事吧？还活着吗？江玉好气啊，简直是猪队友。夜晚时分，涂山岚静静看着手上的玉佩，他想不通为何这另一半玉佩会在江玉身上。忽然上方天雷滚滚，异象突起，涂山岚一看就看出这是劫云，也就是有人在这金沙河上渡劫，连他都不得不感叹一句疯。然而下一刻涂山岚都懵逼了，这劫云好像来到了他们的上方。江玉此时探出头来，尴尬说道，这劫云是来找他的。涂山岚闻言十分不解，你只是八品境且有那么多功德加身，怎么会招惹天劫的？江玉便表示自己曾立过誓言，每日为三人推演天命，若是做不到就让天劫加身。涂山岚见状还是有点不相信，他觉得江玉是不是在耍什么诡计。娘子你不信的话就抬头看看，这劫云都压底了，我还怎敢欺骗你？我今日还剩一个时辰时间，如果未完成三人推演任务，这劫云就将会落下来。没想到身为九尾妖帝的他竟真的愿意遵守约定，和一个看似平平无奇的小卦师成亲。此时面对江玉说的每日算三卦，涂山岚还是有点不太相信。江玉表示再不快点天劫就要降临了，如今在船上的有可乐和山君算两个门女，所以江玉斗胆请求玄剑君也就是凤剑女让他算上一卦，这样就刚好凑够三次了。但涂山岚自然不愿，
上次让姜玉给那只兔精算一下，就已经知晓他诸多秘密，而玄剑君可是他贴身侍婢，绝不可能给姜玉算的。既然如此，姜玉也没啥好说的，如果涂山兰不信，就将他扔下船吧，反正死在这金沙河或天劫下没啥区别。涂山兰忽然问道，你只能为活物算卦吗？姜玉愣了一下，然后回应道，也不是，只要有一缕灵性即可。涂山兰闻言，一边绑起头发，一边自语着，这金沙河中葬着不少人呢，捞几具灵性尚存的尸骸应该不难。绑好头发后，涂山兰转头看向姜玉，让他好好在此候着吧，随后直接以肉身之躯跳入了金沙河中。姜玉被震撼到，竟如此凶猛，这涂山兰是个狠人啊。在平淡之际，姜玉问起玄剑君，涂山兰下去会不会有危险，玄剑君却没有理会他。没多久，金沙河面掀起一股波动，下一刻涂山兰就飞了上来，安然无恙的回归，完全就是毫无压力的状态，更是带回了六具带有灵性的尸骸。他高冷的对姜玉说道，现在没问题了吧，这六具尸骨足够撑到你到万妖国，接下来就交给你，我们就不打扰你算卦了。看着远去的两人，姜玉妈了，可以是可以，但你们好歹给我松下绑先啊。就这样到了翌日，姜玉靠着几具灵性尸骸，也是如愿完成每天的三次算卦。如今到了这最后一位，经过商谈得知对方名叫苍月子，随后开始推演得出结果，姜玉不禁怔住了。给苍月子改命需要消耗1亿功德点，但姜玉目前也不够啊，他才7万多点，而且就算够也不可能花费1亿给对方改命啊。随后由于窥探了天命，姜玉获得两个选择，隐瞒天机奖励为功德扣1000，小五雷天劫降临，而泄露天机的话可选择惩罚，功德加1000以及以下惩罚中选择一项，一是苍月子的修行功法，二是苍月子的修行感悟，三是金沙河的一则隐秘。姜玉见状沉思起来，这两日算的几具尸骸均是死于万年前的人妖大战，而苍月子乃是六品修士，实力雄厚，所在的宗门便是打造了这条金沙河的主力，其生前800岁，三缺犯命毒，无父无母无妻无儿，感宗门教养之恩，为人族将来赴死，若无这些先辈的付出，若无金沙河分割人妖二界，哪来的人族永昌。虽然金沙河并不能完全杜绝人妖来往，但却能阻挡四品以下的人族或妖族，若是人妖两族再掀起一次大战，主要战力的大军还是四品以下的军队，而金沙河就防止了大军压境，作用可见之大。当然姜玉肯定是选择泄露天机，且选了第三个选项，他要看看金沙河有啥隐秘。片刻后他怔住了，经过系统透露出的金沙河隐秘，他得知金沙河下方竟有一条不为人知的横渡两界通道。姜玉大概猜到这些人族先辈的想法，应该是为后辈留下的后手，以备不时之需，但对如今的他来说似乎没多大作用，但也只能这样了，或许以后用得上。随后难得抱起苍月子是鼓舞起来，这一幕被涂山兰看到，被搞得有点无语，见到涂山兰后把姜玉吓一跳，还把苍月子头都给吓掉。玄剑君此时会报道，再有半日就到万妖国地界了，不知道主人打算如何处置姜玉。涂山兰冷冷说道，既然他手持玉佩另一半而来，我自然会满足他的要求。之后他们终于来到万妖国，看着眼前樱花漫天的一幕，姜玉有点不敢相信，这竟然是万妖国吗？还以为是穷山恶水群魔乱舞之地。玄剑君让他说话注意点，此地虽然隶属于万妖国，但他真正的名字叫涂山。说罢一些狐妖以及一头老龟走了出来，欢迎天魔主涂山兰的回归。姜玉看着这一幕惊奇不已，随后便在一路恭敬的言语中跟随涂山兰去到齐宫殿。看着一旁的狐妖小侍女，姜玉看的那叫一个爽啊，这涂山似乎没有公狐狸啊，姜玉十分不解，那他们怎么繁衍？之后涂山兰吩咐下人带姜玉安置一下，是花奴便带着笑意跟姜玉打起招呼，让他跟自己走吧。姜玉见状也是笑意盈盈，这大姐姐着实温柔可人了。之后姜玉便跟是花奴而去，而山君却被涂山兰留下，他摸了摸山君的皮毛，不禁感叹出声，这就是纯血玉麒麟的皮草，手感确实不错，把山君吓懵了。随后涂山兰问起山君，姜玉可曾给你算过命？山君此时恭敬无比，如实到来并没有，他不敢找姜玉推演自己的秘密。涂山兰不解地看向他，为何？山君表示别人算卦都是知二三言其一，但先生不同，他是知十二言十，算多少就会说多少出来，且但凡领教先生本领之人都会觉得他有些害人，所以山君不敢找他算，毕竟被先生算过的人天命既定，而若是没被算过的话，或许就会天命不定。涂山兰闻言一惊，你是说人的天命会随他的卦象去运行吗？你确定他真有这般本事？山君表示先生至今算无一策，或许他是那大道化身真仙降世。涂山兰见状沉思起来，看来他这未来夫君确实不一般了。就在这时一声阿姐传来，山君诧异无比，莫非是下一任天魔主涂山女？随后一只雪白无比的小狐狸来到了涂山兰身边，身为九尾妖帝的夫君却连一个侍女都不如，不仅被对方威胁，还被吓得瑟瑟发抖。此时小狐狸涂山宁看向涂山兰，姐姐你不是带一个姐夫回来，他在哪里啊？此话一出把涂山兰都整脸红，谁教你这么叫的？涂山宁双眼冒星地说道，姐姐你看中的意中人一定是有3条腿4条胳膊8只眼睛的大帅哥，我好想看看他的真面目。听到这番描述山君都看不下去了，随后涂山宁一直吵着要看，把涂山兰都整烦了，没办法只能让凤剑奴带他离开。在凤剑奴放走涂山宁后，有许多同族问他有没有看到真面目，涂山宁只能把自己被赶出来一事道出。此话一出遭到狐狸们的嬉笑，是不是被尊上打屁股了？涂山宁反驳道，哪有的事，姐姐对我可好了。随后再次冲了出去，决定要把姐夫带回来给大家看。另一边姜玉来到了安排的住处，十分有意境，是花奴表示先生以后就住这里了，一日三餐会有人送来的，
若有其他要求可跟侍卫交代。不过有句丑话说在前头，先生要谨记呢，请不要离开这院子半步，否则奴婢也不敢保证会发生什么。侍花奴转过头，恶狠狠看向江玉，那眼神把江玉盯得发慌了，颤颤巍巍的应下。可乐此时不解地问道：“先生，你讨厌一个人时，为什么还要笑着应付对方？”江玉表示：“等你长大就知道。”随后进入屋子当中，晚膳已经准备妥当，只是看着一桌的瓜皮果蔬，江玉不解地问道：“为何没有用？”侍花奴阴森森地解释道：“这涂山上下都是妖物，先生是要吃哪族的血脉同胞呢？”江玉师徒二人连忙解释：“不用，咱爷俩就喜欢吃瓜皮果蔬呢。你看这孩子吃得多开心。”看着两人这般模样，侍花奴才满意的离开，只是江玉叫住了对方，想要帮他算一算卦。下一刻侍花奴露出蜜汁微笑，果然被主人说中了。主人交代过，若是先生要给奴婢算卦，就不用多说什么，直接招呼一拳就是。说完狠狠给了江玉一拳，随后潇洒的离去。江玉麻了，这可恶的涂山来，我迟早要离开这个鬼地方。这时可乐忽然说到想吃鸡腿，闻言江玉懵了，你一个出家人为啥想吃鸡腿？可乐表示老师傅教导过，酒肉穿肠过佛祖心头坐，且要懂得世间疾苦，就得必经世间之事，先落凡尘再做超脱，莫把自己看得太高了。江玉一听觉得还挺有道理的，可乐解释道：“说白了就是该吃肉吃肉，该娶妻娶妻，寻常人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等腻了再皈依我佛就行了。”此番话得到江玉的赞同，说的没错，人生在世及时行乐嘛。随后便准备出去，看能不能打只兔子等野味。之后在树林中，江玉架起了抓兔子的陷阱，弄好就和可乐守株待兔。只是过去了几个时辰，别说兔子了，连根毛都没见到。可乐已经熬不住了，还不如回去吃瓜皮果蔬呢。师傅，你这陷阱太低级了，根本不会有兔子中招的。话音刚落，就传来哐当的一声，竟还真抓到了。江玉十分得意，谁说抓不到的？随后两人赶紧来到陷阱处，只是打开后就懵逼了，里面困住的是涂山宁这个家伙。虽然被吓哭了，但他还是用颤抖的语气威胁出声：“谁这么大胆敢偷袭我？”两人诧异不止，怎么是一只小狐狸，岂能口吐人言？看来是有修为的。可乐问道：“狐狸能吃吗？”听到此话，涂山宁坐不住了：“偷袭本小姐就算了，还想吃我？你们怎么敢的？”江玉闻言一脸疑惑：“小姐吗？请问你是哪位？”涂山宁见状，傲娇的介绍起自己：“我叫涂山宁，宁静的宁。你两位又是何人？”江玉一听这个姓氏就知道，肯定是涂山正统的妖狐，随后也介绍自己江玉姓名。让他叫自己先生就行，并把自己算命身份道出。涂山宁一听，这不就是江湖骗子吗？我姐姐说的算命全是骗子。江玉尴尬一笑：“你姐姐理解的倒蛮清奇的，不知你姐姐姓甚名谁？”涂山宁闻言再次摆出傲娇姿态：“那你得听好了，我姐姐便是涂山之主，群妖之首，万妖国国君，天魔主涂山兰是也。”涂山宁一脸骄傲地介绍出涂山兰身份，江玉一副果然如此的样子。可乐被吓懵了，他们竟抓了涂山兰妹妹。此时涂山宁解释道：“他途经此地是为了寻找姐夫，没想到被你们用陷阱抓住。如果你们如实回答，我就放你们一马。”可乐无奈说道：“还不是因为嘴馋。”随后涂山宁便让他们带路，他已经打听到姐夫就在前面的屋子里。江玉一脸尴尬：“你说有没有可能，那个男人就是我？我就是你们口中的天魔主夫君。”涂山宁一惊，然后仔细端看起来，两个眼睛一个鼻子，随后不敢相信的从他身上跳下：“姐姐要嫁的人，起码也得青面獠牙三头六臂吧？”江玉见状准备忽悠他：“其实我也不想嫁给你姐姐的，要不你帮我去劝劝他。”涂山宁始终不相信江玉就是姐夫，便转头离去。他准备直接找姐姐问清楚，留下一句我还会回来的就溜了。江玉也很无奈，接下来的日子估计不会消停了，不过既来之则安之吧。堂堂涂山之主，万妖国女帝，竟被一个小瘪三少主提亲，简直是不把女帝的便宜夫君放在眼里。此时江玉来到一座山头上，随着天眼一开，此地的气运被他看个一清二楚，没想到如此的祥和。忽然有一处山谷引起他的注意，有着幽冥气阴火煞，应该是极煞之地，按道理此等大石山川不该孕育出如此极煞之地，莫非是人为的不成？江玉想起涂山兰身患暗疾，猜测可能是对方暗疾发作时的闭关地，暗疾导致他的妖力溃散，但又因为他妖力太强，哪怕散出体内也凝而不散，久而久之就形成极煞之地。江玉觉得这个猜测很有可能是对的，不过不管对不对，这不可多得的极煞之地很适合他布置风水局，而风水局可做日后自保手段。就在这时，天上飞来几艘战船，辟谷阴邪之气扑面而来。江玉疑惑这上面人会是谁呢？之后狐妖手下汇报给涂山兰，大荒氏族金乌少主求见。凤剑奴闻言开口道：“主人，大荒氏族历来桀骜，不与寻常妖族为伍，此次前来肯定不怀好意，是否需要属下出手？”然而诧异的是，此次大荒氏族是涂山兰亲自邀请来的。凤剑奴十分不解，大荒氏族一直不服从尊上你的管制，此次召来是何意呢？涂山兰没有多说，只是让凤剑奴把玉麒麟带来，然后便开始召见大荒氏族。没多久，金乌少主帝浩带着蛇老进来，见到涂山兰后众随从跪地拜见，只有帝浩站着给涂山兰作揖。涂山兰见状呵斥出声：“简直是放肆，谁允许你见本座不跪的？”说完一阵强悍的气势发出，硬生生将帝浩给压倒跪地。帝浩虽然气愤，但也不敢多说什么。蛇老劝解少主别在意，然后便询问起涂山兰：“听说麒麟圣子有消息，不知在何处吗？”
可惜我族圣人闭关要紧，否则就会亲自前来拜访了。涂山兰也没有废话，直接示意凤剑奴把玉麒麟带上来。片刻后，凤剑奴抱着山君走了进来。此时山君还不知道具体情况，因为他被两位小姐姐服侍得非常爽。蛇老见状接过来一看，果然是麒麟血脉，还是非常纯正的那种。山君这时也意识到不对劲，未等说啥就被蛇老举起来，大喊天佑我族啊。涂山兰见状便准备离开，临走前让蛇老跟他家那位蛮子说清楚，莫要忘了答应本座之事。只是蛇老却叫住了涂山兰，尊上所言，老朽自会转达我族圣人。不过今日除了迎接回麒麟圣子外，我等还有一事。涂山兰冷声问道何事。下一刻蛇老取出无数珍宝，原来他们知道涂山兰未曾婚配，第二件事正是为帝号提亲而来，想让两人联姻。凤剑奴当即怒喝出声，简直是大胆，怎敢当我家主人面说如此无礼之语。蛇老却表示男未婚女未嫁，怎么就算无礼呢？涂山兰并没有对他发火，转头散发一股强悍的气息朝帝号而去。本座虽与你年岁相仿，可如今妖族大胜中无人是本座敌手，不知你又是何修为呢？帝号闻言不知道说啥了。涂山兰继续喝道，本座乃是涂山之主，万妖国国君，群妖臣服氏族为臣，而你又是何身份呢？帝号此时已经被吓得颤抖起来，但涂山兰依旧没有停止，本座定海妖之祸，斩于外邪魔万千，杀伐定乱世，你又有何功绩呢？帝号被吓到当场就跪下了，莫说本座现在已有夫君，就算没有凭你也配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江玉打了个喷嚏，猜测背后有人惦记着自己呢。此时江玉正给三只小妖算起日常三卦，也多亏了花奴送来三只小妖，不然他日常三卦是完不成了。见到师父今日三卦完成，可乐当即就要带着鸡哥进厨房，决定好好吃顿肉了。江玉麻了，让他住手，这位鸡哥可是开了制的，又不是食物，杀而食之可是会沾染业力的。可乐无奈说道，知道了。随后江玉决定给三位小妖一场造化，又是熟悉的请神术，此次是紫霄天天虚真君，道可道非常道，名可名非常名，必卷先天造化经应现而出。江玉耐心的讲解起经法，末尾还问到三妖是否听懂了，然而三妖气气懵逼，不知道江玉说的啥玩意。江玉妈了，算了，要不还是下锅吧。夜晚涂山的待客殿中，帝号对今日遭到的羞辱十分气愤，蛇老让他稍安勿躁，和亲之事本来就难成，不过吞噬天魔主本源之事却未必不能成。帝号让他仔细说说，蛇老此时说出了一则隐秘，原来天魔主虽是旷世奇女子，毕生修为无比强悍，但每逢月圆之夜，他就会修为尽失，神智消退，而那时便是少主你夺取本源的最佳时机。帝号诧异出声，你确定此事当真？可有十足把握？这世间哪有十足把握之事？这次麒麟圣子回归必定受到拥戴，而少主你的位置肯定会动摇。帝号闻言一脸阴险，因为蛇老说的确实没错，看来只有富贵险中求了。如此便等到十天后的月圆之夜了。明明是九尾妖帝的夫君，却天天被妖帝老婆威胁。此时花奴正给涂山兰汇报江玉最近的一些动态，听闻有许多大妖乃至妖王去江玉那边后，涂山兰不解地问道，他们去那干嘛？花奴一脸支支吾吾的，他们去听江玉讲道了。涂山兰闻言喃喃自语着，一群大妖居然去听一个筑基道士讲道。此时江玉所处的三崖峰下，有许多大妖已经在此排队，他们都是闻名而来，听说蛤蟆老太只是听了下江玉的课，就立马原地飞升，还得自己封号妙蛙仙子。当然听课是要给钱的，而且每堂课卖到一定人数后都会停止售卖，让众妖改天再来。今日可乐见人数满了，便让帮手的诸妖停止，这下没赶得及的大妖们就气坏了。恰好帝号来到了这里，质疑起江玉弄虚作假。有大妖反驳道，你可知江先生一日之间便让三名九品小妖开口说话，却遭到帝号的否定，这绝对不可能。就在这时涂山兰也是来到此处，数着钱的两头诸妖并未知晓，只是一边数钱一边表示今日名额已满，若是想听江先生讲道，请明日再来。涂山兰闻言轻咳出声，看到是尊上到来，诸妖吓得连忙跪地拜见。见状涂山兰决定先看看江玉搞什么。此时山上的江玉正给诸多大妖算卦中，下一秒院门便被轰开来，涂山兰不善地走了进来，当场把大妖们给呵斥走，然后自己坐下来准备听听江玉讲的经文。江玉还以为他会找自己麻烦，没想到居然这么好说话了，然后接下来一句还是打回原形了。只听涂山兰说出，如果你不愿意讲也可以。花奴把他舌头给拔了，江玉哪敢有拒绝的想法，当即盘膝坐下，随后手势一动，取出先天造化经，尊上你既然乃妖族大圣，肯定开辟了自己的修行道，在下便给你讲一讲旁门的吧。天地造化皆为鼎符，夫玄虚之号，既不知其名而自知曰道。涂山兰闻言一脸诧异，你这样无所顾忌的把神霄宫至宝先天造化经拿出来，就不怕我抢了吗？江玉一脸无所谓，此经已经和神道天相融，化为了虚无之物，我只是一请神术照来投影，何来的被抢走？严刑拷打或是对我搜魂也是无用的，这玩意我能随时观看，但我就是没学过，只因这上面记载的三千大道没有一个是他修身立命之道，学了也没用，而修为术法的话他也有系统，总结就是有金手指在根本不用学。涂山兰此时说出一个疑问，如果我杀了你，那神霄宫会不会出事？然而未等江玉回答，涂山兰就打住了他，算了，就算神霄宫出事也不可能杀到涂山兰，今日过后没人会打扰你，以后凤剑奴会在三崖峰驻守，有事可以找他。说完涂山兰便离开。随后江玉拿出了一盒宝物，这些都是靠给大妖算命索取来的，本来打算收集需要之物就能布置风水局，没想到涂山兰戒心这么重，居然还让凤剑奴守着，这下就麻烦了。就在这时涂山宁来找他，开口就是江湖骗子称呼，气得江玉给他来个闭门羹，不过最后还是放他进来了。
涂山宁想请江玉帮个忙，原来这些日子江玉讲到的事情也被他族人知晓，族人一直想见见江玉，但他们所在之地不容易出来，所以想请江玉去给族人讲讲道。然而江玉想答应都不行了，毕竟他出不去这个山头，待会凤剑奴还要过来守着呢。江玉让他也走吧，不然让凤剑奴发现就不好了。然而涂山宁并不惧怕凤剑奴，对方发现不了他的，说完就从江玉眼前消失，啪的一下给江玉后脑来了一巴掌，气得江玉直接开启天眼，只是意外的是天眼也看不见对方，刷的一下涂山宁又显形了。怎么样，我的隐藏厉害吧？江玉十分不解，连忙问他怎么做到的。然而涂山宁并不是傻狐狸，才不会告诉他嘛。江玉见状有了想法，便跟他协商，要我去给你们讲道也不是不可以，只要你肯帮我一点小忙，那我冒着被你姐姐惩罚的风险也随你去一趟。夜晚时刻涂山宁叼着江玉给的东西，几个闪身便往目的地赶去，而江玉此时在绘制八卦阵法。没想到九尾妖帝也有虚弱的一天，面对大荒氏族的觊觎，这一劫他该怎么度过呢？此时涂山兰的虚弱期终于到来，他的旧伤开始发作了。见状涂山兰也不再耽误，带花奴和凤剑奴来到闭关之地。忽然他转头看了看后方草丛，但随后又没当回事，让花奴和凤剑奴留下护道后，涂山兰便走了进去。这时草丛里窜出江玉身影，原来刚才涂山兰差点就察觉到他了，多亏了涂山宁的隐秘宝物。涂山宁这时不解地问道，怎么姐姐和二奴在这，你这个江湖骗子又想打什么主意？江玉麻了，赶紧捂住他嘴巴，你能不能小声点，要是被听到就凉了。涂山宁让他放心吧，有他的隐秘宝物在，不可能有人发现的了。江玉没有回答他，一脸惊恐地指了指前方，你确定吗？涂山宁还在得意说道，那肯定的呀，我这宝物独一无二。画面一转，只见凤剑奴爆发强烈气息，手中也掏出斩叶剑蓄势待发，下一秒竟往江玉这边靠近，随即一刀斩向这边。涂山宁整个人被吓懵了，然而见招并不是飞向他们，而是往更后面斩去了。江玉这才意识到还有人，只见蛇老和帝浩等人身形显露而出。蛇老还感叹不愧是玄剑诀，老夫这一手隐秘神通可是从未被识破过，如今却被你给看破了。这时涂山宁也是认出他们，江玉便问道是何人，涂山宁便将大荒氏族过来一事道出。说起来相比帝浩这种小瘪三，涂山宁反而希望江玉成为他姐。江玉此时也想通，看来这伙人也是想趁涂山兰隐疾发作时出来搞事情，只不过这种隐秘之事他们从何得来呢？此时两方人对峙起来，当看到玄剑军把守这里，帝浩他们也确定涂山兰隐疾一事，花奴呵斥出声，你们真是好大的胆，竟敢擅闯禁地，你们是如何获知尊上隐疾之事的？莫不是联合了人族挂失？闻言帝浩和江玉都懵逼了，帝浩是不知道什么人族挂失，江玉则是懵逼，怎么牵扯到自己身上了？涂山宁质问出声，你难道敢联合外族害我姐？江玉连忙解释，怎么可能，我好歹是你姐夫啊。这边帝浩也不再纠结，如今还是先夺得涂山兰真元仙吧。花奴见状也是毫不客气，就凭你们先在我二人手上活下来再说吧。随着花奴双指一把，瞬间地上涌现无数藤条困住帝浩等人。帝浩见状并没有丝毫慌张，正当他得意之际，凤剑奴冲了过来，一招斩叶秒杀路人甲等，帝浩赶紧挣脱逃开。见到这么强大的二女，江玉觉得应该没啥问题吧。这时蛇老也是对上凤剑奴，只见他变成一条恐怖的毒蛇洗去，下一刻产生猛烈的碰撞，然而凤剑奴并没有丝毫损伤，随即一跃而起，一剑便刺中蛇老脑瓜子，随即再次用出斩叶把蛇老砍得受伤不轻。蛇老此时惊讶出声，你莫非是摸到那个门槛了？凤剑奴没有出声，全当默认了。随后蛇老缓缓起身，嘴里吐出一口带血红色的镜子，老夫虽不是你对手，但今日你可护不了你主。只见镜子发出恐怖的波动，花奴见状脸色凝重，似乎认出了那枚镜子。一旁江玉也是冷汗直流，这镜子看起来好邪祟啊。只见镜子持续变大，中间更是出现一只眼睛。蛇老大声喝道，请无主显圣。凤剑奴危在旦夕，对花奴遭遇的惨烈战斗以及凤剑奴的意识被困，看戏的江玉还是决定出手了。此时面对蛇老请出来的神秘镜子，凤剑奴的身体竟逐渐消散，江玉一眼就看出不对劲，那镜子似乎入侵了凤剑奴的意识，正在逐渐夺走他的魂魄。这究竟是何人有如此力量？就在这时花奴也是赶紧出手，然而却遭到帝浩的阻止。只见他释放一团火焰朝花奴袭去，面对这突如其来的袭击，他该怎么应付呢？与此同时，凤剑奴的意识被拉到一个幻境里，正当他诧异这是什么地方时，一个火焰虚影出现，堂堂玄剑君为奴千载，你可甘心？凤剑奴没有废话，提着斩叶剑就砍了过去。只是火焰虚影并没有损伤，他还在继续说着，若玄剑君你甘愿为奴，又怎么可能再次见到我？这世间想见我而不得者不知凡情，唯有心魔深重者才有机缘见我。凤剑奴见状也不再出手，问他到底是何人，你可以称我为镜先生。虚影的轮廓变得更加清晰。此时外界当中，面对帝浩的袭击，花奴用龙藤所挡住，只是他并不擅长战斗，所以现在已经伤痕累累。江玉见到这一幕也是很担忧，如今这场面帝浩一方应该是稳操胜券了。这时帝浩更是出声唤醒倒地的护卫，只见明明是必死之人的护卫们竟缓缓起身变换出恶狼真身，随即帝浩吩咐他们去围攻花奴。此时花奴也终于意识到对方是把他们二奴算计得死死的，但不管如何他都不会让帝浩得逞的。
然后便独自面对这群恶狼。见状闲下来的蛇老也是袭来，一大口陈年口气朝花奴吐来，被花奴用藤蔓给挡住了。只是蛇老却节节一笑，花奴大人，蛇毒的滋味不错吧？如果我没猜错，藤蔓是连接你的灵力本源。果然，话音刚落，蛇毒就顺着连接的灵力入侵到花奴的身体。这时帝浩趁机喷出一团火焰，再次重创了花奴。涂山宁见状无比的伤心，想要冲出去解救花奴，香玉拦下了他，不能急啊，咱们明着冲出去就是送死的。此时花奴已经到极点，身体都是强撑着站起来的，身上衣物都破烂不堪了。江玉知道不能再拖下去，看来只能用那个了。这边帝浩已经准备终结掉花奴，花奴却还挡在大门前，誓死守护尊上。下一秒帝浩携带强悍的威势朝花奴袭去，关键时刻江玉启动了早已布置的法阵，随着口诀的喊出，法阵成功被他启动，霎时间周围轰隆作响，惊到帝浩停下手，他不解这是什么声音。片刻后一阵白雾席卷全场，花奴不愧见多识广，一眼就看出是有人布阵了。此时白雾弥漫后，帝浩他们已经失去了周围视线。江玉见状带着涂山宁悠哉地走出来，涂山宁连忙夸赞他做得好，没想到你这个骗子还有这一手，然后便催促去救花奴他们。江玉表示他们暂时没危险的，这个阵法只有他看得到视野，现在他有一件重要的事得先办了。说完就把涂山宁扔掉，然后快速朝闭关之门跑去。如今他必须先找到涂山兰才行。进来后发现这四周非常的寒冷，把江玉都冷到发颤了。看到寒冷之气还在扩散，江玉感到非常不安，这疯娘们不会再发狂吧？但如今到了这个地里，哪怕是阎罗殿他都要闯一闯。冰表面是心狠手辣的九尾妖帝，暗地里竟有着这般可爱的一幕。此时江玉来到了涂山兰闭关之处，一进来就面露惊讶，只见涂山兰正在摆弄着江玉的布偶，嘴里还在呢喃着宝宝。你可知这地方冰天雪地空无一物，我一个人好无聊啊，你倒好躺在这里一言不发，你再这样我就用法术把你冻成冰棍。此时涂山兰对着江玉布偶自言自语，江玉一整个大震撼啊，那个布偶不就是自己吗？此时涂山兰抱着布偶看向江玉，满脸天真之色的问江玉是谁，为何会在这里。江玉怔住了，这还是他认识的涂山兰吗？怎么还玩起布偶了？还有这天真痴呆的眼神，莫非他失了智？不过该说不说，这般模样的涂山兰着实可爱呢。忽然涂山兰的尾巴卷住了江玉，直接把他绑到身旁，把江玉当成布偶那般，又在念叨着宝宝乖。成功撞球的江玉脸色羞红不已，这好像不太合适吧，看来他被当成玩具了呀。只不过江玉发现涂山兰身体很冷，莫非这就是他的隐疾，一旦发作就丧失心智，犹如几岁儿童那般。看来赤红檀的推测不假，涂山兰的确是一体双魂，主魂是正常人格女魔头，次魂就是现在的天真孩童性格，每月月圆之时便让次魂掌控一夜的身体。就在这时涂山兰大大的舒了口气，江玉懵逼了，这难道是主魂还在，要恢复了吗？下一秒涂山兰主魂回归，看到江玉在身前还靠着自己胸口时，涂山兰恼怒不已，直接伸出左手，江玉麻了，你听我解释啊，然后就被涂山兰一巴掌扇飞，瞬间就被打得颤颤巍巍的，这女人还真下死手啊。涂山兰此时脸色不善地看向江玉，谁允许你涉足这里的？江玉很想解释，但他使不上劲了，难道要凉在这里了吗？这时次魂似乎又争夺回了掌控权，下一秒涂山兰又变回天真无邪的次魂，诧异道，宝宝你怎么躺在地上，地上可冷了，我们到床上去。然后又是抱起江玉，江玉被折腾得奄奄一息了，之后莫名其妙的，他的意识似乎来到一处神秘空间，他感觉到身体一会冷一会热的，似乎两股力量在他体内抗衡。江玉观察了一会，发现有助于他疗伤修行，难道有高人相助？算了，他也懒得管了，刚才被主魂涂山兰伤得不轻，还是疗伤要紧，这两股力量他就不客气了，果断地开始吸收。片刻后江玉靠着这两股真气不仅保住了性命，还踏入了七品坎离境。正当他奇怪哪位高人相助时，醒来后就发现自己和次魂涂山兰正光溜溜地躺在一张床上。江玉麻了，你究竟干了什么，人家原本可还是个畜啊。说完娇羞地捂着脸，次魂很随意地说道，没什么呀，因为你一直在喊热，所以我就给你脱掉了，加上我身体冰凉凉的，正好给宝宝你降温。江玉诧异无比，难道刚才吸收的寒气真元是涂山兰的妖圣精元？那另一股暖流又是谁？忽然他看到身下的床，发现是暖浴床。江玉一般帮次魂穿好衣服，一边猜测，看来另一股力量是来自这张暖浴床，也就是说他不仅误打误撞吸收涂山兰精元，还吸收了涂山兰用来压制寒气的火丁之力。随后次魂涂山兰让江玉讲故事，说着还掏出一本金瓶梅。江玉麻了，小孩子不能看这个呀，话说这不是他闲来无事写的吗，怎么涂山兰会看这种书？一听到不能，次魂就哭唧唧起来，我不嘛就要听你说这个。江玉简直是扶额苦笑，怪不得主魂涂山兰每次关在这里，就这次魂的智商确实没自保能力，耐不住次魂的撒娇，江玉只能给他讲起金瓶梅的故事。再把次魂哄睡着后，江玉也是难得摸了摸他的头，故事很长，但我们没有多少时间了，等主魂醒来一切都会变得不同，在那之前江玉必须施展一个木法才行，便是同命血气。系统提示由于目标过于强大，是否消耗天命点数强行施展，江玉选择是，就这样天命点疯狂消耗着，而他和涂山兰之间逐渐链接起来，最后同命血气成功绑定涂山兰。江玉见状欣慰一笑，辛苦了娘子。
不为妖帝强势出关，轻松便将纠缠许久的金乌少主给爆头。此时江玉的迷雾阵也开始溃散，蛇老见一少主赶紧前往涂山兰闭关处，不然耗到天亮等涂山兰恢复就没机会了。只是还未等帝号进入时势，一大团藤蔓便将石门给堵住，正是花奴出手了。你不会以为我们死绝了吧？给我听好了，在我粉身碎骨前，你休想踏入石门半步。帝号见状动了杀心，只见他周身升起一股火焰，花奴见到这一幕暗道不好，得赶紧阻止对方才行，便操控藤蔓朝帝号袭去。然而为时已晚，帝号携带火焰一飞冲天，下一秒变换出金乌真身，花奴的藤蔓虽然保住了帝号，但那灼热的火焰烧得他疼痛不已。帝号让他赶紧撒手，别自不量力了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金乌真火烧到了花奴身上，霎时间痛到悲惨大
躯便不受控制的往铡刀而去。片刻后，随着江玉的斩字怒吼出来，龙尾断醉铡狠狠地给帝皓来了一刀。蛇老这下更加震惊了，少主的修为竟然全没了，难道那是天命气？到了这一步，蛇老知道失败了，便偷偷的开溜，示意至此也到了结的时刻。可就在这时，江晨的身躯一震，龙尾断醉铡也轰然破碎，紧接着他整个脑袋好像要爆炸一般，吐了不少血出来。他察觉到了什么，回头一看，果然涂山兰的身影出现。此时涂山兰也和江玉一般，带有些许伤势。帝皓见到涂山兰出现，自然是不敢停留，刚想着开溜，涂山兰就出手了，一个瞬移便来到帝皓面前，一只手对准帝皓脑袋。是谁让你有胆量挑战我的？你可知我是万妖国的国君，万魔的主人？随着涂山兰的话音一落，帝皓便被爆头了，轻松就灭掉这个讨厌的家伙。江玉惊讶地看着这一幕，随后涂山兰来到江玉面前，你可看清楚了，你以为你耍的小伎俩有用吗？你以为你此生还能活着逃出我手心吗？龙尾妖帝暴怒有多恐怖，哪怕是圣人级别的对手都打不过他，更是把招惹自己的金乌少主给活剐。此时涂山兰看向江玉，你觉得你还能活着离开涂山吗？就在这时，大荒族的圣人出手，想要把帝皓给救走，同时小山君也被一起带走。小山君没有多言，只是让江玉别担心他。见到这一幕，江玉再也淡定不了，一脸着急地喊到，小山君。涂山兰也是怒不可遏，老匹夫本坐的地方，岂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？说完一个瞬步朝金色大手飞去，画面一转，江玉被关在地牢中，距离涂山兰和那巨手一战也过去一段时间。江玉很想知道小山君怎么样了，这时他的脸颊被扇了一巴掌，一只小狐狸手印出现在表面，他淡淡一笑，小狐狸既然来了，为何不现身一见？正是涂山宁，刚现身就对江玉骂起来，你这个骗子。江玉一脸疑惑地问道，阿宁姑娘何出此言？涂山宁怒视着他，你还好意思说？那天说好的跟我去给族人讲经，结果是故意把我带去那山，从一开始就在骗我，故意要我帮你布阵法害我姐姐是吧？江玉让他消消气，我怎么说也是你姐，怎么会害他呢？涂山宁甩开他的手，花奴都已经跟我说了，你就别想再忽悠我，我好歹救过他的命，结果就这般看我吗？不过也难怪，毕竟他对我本身就有偏见，觉得我配不上你姐姐。说起来，那天不仅凤剑奴和花奴，就连你姐姐可都是我做的，如果没有我，你姐姐才是危险了。闻言涂山宁也没法反驳，江玉说的确实是对的，但转头一想又不对劲，如果有恩为啥姐姐要把你关起来？江玉尴尬地解释道，因为你姐姐爱我爱惨了，但我有鸿鹄之志不欲儿女私情，她怕我跑了才会将我囚禁的，这是非常不对的，你作为她妹妹要好好劝解她一番。涂山宁一听就不禁想到某个画面，她姐姐为爱才把江玉囚禁起来的，没想到她还真信了江玉的鬼话，竟要帮她。江玉刚想跟她说怎么做时，花奴就出现在一旁，竟满脸笑容的要把江玉的镣铐打开。江玉心虚地问候起她，花奴姐姐你的伤势如何？花奴依旧是笑嘻嘻的，若不是那日看到先生的实力，奴婢还真以为先生是个普通人呢。江玉看着解开的镣铐说道，既然知道我能耐，怎么不怕我跑了吗？花奴凑了过来，那你可算到今日主人已经回山了吗？如今正是主人要见你一面呢。刚出来，江玉就看到恐怖的一幕，这大门前挂着帝皓的本体，看来为了平息天魔主之怒，大荒氏族付出了不少代价。天魔主就是天魔主，不是斩首就是斩首。花奴笑眯眯地说道，先生可以放心，主人一般不会动杀念的，除非这个人自己不想活了。江玉知道这是在警告自己，连忙表忠心，对天魔主心服口服。来到狐仙殿内部，涂山兰似乎正在训斥着凤剑奴，当初你败给我，主动效忠于我，此事可当真？凤剑奴跪倒在地，表示没错，那你替本座凤剑
剑可有不满？凤剑奴表示不敢。既然如此，靖先生是何人？我看你胆得很啊！凤剑奴连忙解释自己知道错了。那靖先生似乎能看穿人心，他也是一时被迷心智才会被困其中。至于对方的身份，他也不清楚。但对方却说过一句话：“江玉，你又坏我好事。”言语中对江玉非常憎恨。涂山兰闻言思索起来，看来他这个未来夫君不简单啊！就在这时，花奴汇报，江玉已经带来了。江玉进来便恭敬地喊起：“尊上大人。”涂山兰把玩着玉镯，问江玉可有亲友要请？三月后就是他们的婚期了。江玉一脸懵：“婚期还要进行吗？不知道尊上你跟谁做约定？”其实不必这般守约的。涂山兰打断了他：“反正涂山不养闲人，你既然有讲经传道之能，正好给涂山一族开蒙，给未化形开灵智的妖族开化一下。”江玉很想拒绝，自己并不是教书先生的。这时涂山兰的一句话引起江玉注意：“你可认识靖先生？”与此同时，在虚无幻境中，之前逃走的蛇老正在拜见靖先生，竟称对方为主人，且帝号仪式是他引导的，就是为了涂山兰和大荒族圣人老朱物干架。可惜老朱物挡不住涂山兰，如今帝号已死，蛇老却因祸得福，吸收了帝号这么多年的本源。靖先生也不屑一笑：“你本就受了重创，吸收了本源又如何？还是为我所用吧。”说完对着蛇老吸收起来，霎时间一颗种子从其体内被揪出。靖先生很不满意：“这种子一点都不饱满，枉费他不齐这么久，都怪江玉这厮。等着吧，看你这超脱之人与本座相比，谁能更胜一筹。”丁成亲对象是冠绝天下的九尾妖帝，男子却非常不情愿，反而整天想着怎么套婚。此时可乐哭凄凄地跑了出来：“师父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小僧这几日担心死你了，天天为你诵经念佛。”江玉也是开心地抱起可乐：“咱家孩子真孝顺，告诉为师这几日你诵的什么经？”可乐收到往生经，江玉也是被逗笑了：“我还真是谢谢你呢。”不过可乐也是够倒霉的，自从跟了他就被困在这里。随后可乐问起江玉：“咱们还要逃离这涂山吗？”经过这么些天的相处，他感觉这里挺不错的，小妖们对他都挺好的，如果真要逃出去也没什么地方去了。江玉自然还是想逃出去的，出去后可以找个地方潜心修行，但先不说涂山兰会满世界通缉自己，光是他以前得罪过的大能前辈就不少，在涂山反而是更安全了。罢了，江玉决定暂时苟在涂山了，等到自己拥有把涂山兰按在床上摩擦的实力，再去找回场子吧。可乐听到了江玉的心声，便知道师父又在想不雅之事，赶紧念起佛经来：“自己还小呢，师父打人屁股可不好哦。”江玉麻了：“你能不能不要乱读别人心声？”与此同时，在秦国皇宫，秦孝也是如愿登上了秦皇宝座，成为大秦第一女帝。今日他带众臣子在新建的小庙中上香，只求大家能记住拯救秦国的神人，而他口中的神人便是帮助过他的江玉，他要让江玉享受万事香火。这边江玉从梦中惊醒，他惊讶地发现自己功德不停地暴涨，是香火气，莫非有人在供奉自己？可乐表示这是好事啊。江玉让他一边去：“你懂啥小屁孩一个，话说我的两个牌友怎么还不来？托他们办的事也不知道怎么样。”刚说完，猪妖和羊妖就来了，并把江玉需要的桃木都运来。江玉表示十分感谢，不过这桃木年份似乎才百年，江玉想要高年份。二妖表示高年份是有，桃源洞的妖将便是三千年的，但成精的桃树也不会肯折枝的。江玉不想放弃，便想请他们帮忙从那妖将手中索取一段桃心木。二妖君摇了摇头：“如果说树枝或许还可以，桃心木他们是真拿不到，也打不过对方。”江玉知道他们的难处，也不是让他们强行去取，他会给一物让二妖去交给那妖将即可，对方自然会明白的。二妖面面相觑：“什么物品会让妖将割舍呢？”只见江玉咬破拇指头，对着一根桃木刻画起来，嘴里还在呢喃着正神祝神：“弟子敬请香，八方鬼神皆来拜，尊神好子萧太虚真君。”下一刻桃木漂浮到半空，瞬间雕刻成江玉的样子。可惜的是，百年桃木终究承受不了太多香火气，不过这小木雕也够了，便让二妖去交给桃源洞妖将。没多久，桃源洞的妖将就收到江玉的小木雕，手下们纷纷觉得太放肆了，竟敢索要桃心木。然而妖将却非常失落：“这小木雕可是天大的机缘，居然会有人将香火赠予，难怪那人族会被选为王夫，该是何等的大能之辈。有了这小木雕，莫说是一截小小的桃心木，就算要他的心肝都没问题。”江玉莫名的就感到一股寒战，谁在想他？如愿得到桃心木的江玉，也是给二妖赠送了一尊小木雕。对于帮助自己的妖，他从不会小气的。此物可受到香火供奉，持有者可从中获取功德。二妖顿时感激涕零的，把江玉当作再生父母了。江玉让他们起来吧，都是小事。不过还有一件小事想请二位帮帮忙，那就是传话给涂山众妖，自己与天魔主大婚在即。为了表达诚意，便准备给众妖都赠送这桃木雕像，只要大家想要的，来他所在的三崖峰索取就行。闻言，二妖震惊无比，世界上竟有如此好事，江先生大意啊，真乃神人也。另一边，涂山宁被两位侍奴抓着来见涂山兰。涂山宁见到姐姐后，当即哭诉起来，表示自己冤枉，他真没有和姐夫去闭关之地，也没有给姐夫透露涂山地形图，更没有偷偷潜入地牢看姐。涂山兰让他别装了，又不是问你罪，只是想知道你跟江玉聊了什么。涂山宁一听不用惩罚，立马恢复笑嘻嘻模样：“姐夫说你爱他太深了，强扭的瓜是不甜的，还是放过他吧。”姐夫说这叫恋爱脑单相思，舔狗是没有好下场的。涂山兰的脸色越听越黑了：“看来你跟他学坏了不少了。花奴把他给我吊起来，再取我的鞭子来。”涂山宁麻了：“不是说好的不惩罚吗？”忽然涂山兰发现今日许多妖不见了，便问花奴他们去哪了。花奴无奈汇报他们又去三崖峰了。涂山兰气坏了：“好你个江玉，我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花样。”
讲到不可一世的九尾妖帝，在面对人族夫君的表白时，也会有脸红的时候。此时涂山兰来到三崖峰，还没进去就听到许多妖怪的声音，纷纷索求一座桃木神像。涂山兰闻言怒气满满了，花奴被吓到了。随后涂山兰一脚踹开大门，江玉听到动静，还以为是哪个不识趣的家伙闯进来，便把家七天魔主搬出来。谁料看清来人后，他直接怔住了，一副便秘样，颤颤巍巍地问娘子你怎么来了。涂山兰一脸不善地盯着他，用本座的名号压人，你倒是挺顺手的。江玉连忙道歉，娘子你别生气，只是因在下修为不济，才用这招自保而已。涂山兰此时挥手让所有妖退下，随后来到桌子前，拿起桃木神像观察。江玉见状也是尝试出声，既然尊上不喜欢我，要不这事干脆作罢。只是刚说完就受到涂山兰的死亡凝视，江玉哪还敢多说婚约一事，便转移话题，正好娘子你来得巧，我有礼物送你。涂山兰诧异道，什么礼物？江玉便指向一旁的超大桃木神像，就是这个礼物。涂山兰见状属实无语了，江玉解释起来，这是让我不在的时候，尊上可以睹物思人。涂山兰气坏了，当即掏出长剑对准江玉，距离江玉的脖子仅差一厘米，把江玉吓得不轻。涂山兰不理解江玉送香火的操作，毕竟修行之辈为了香火不惜建造各种名词，甚至就算堕入妖魔鬼道也要争夺香火，你为何愿意拱手相送？江玉反驳道，何来的拱手让人，我是明码标价的，而且香火乃万民念力，受人香火便是收了万般念想，我修为太低，受香火会难以维持自我，简单来说就是水太深，我把握不住。江玉一脸郑重说道。涂山兰很好奇，既如此你的香火又从哪来的？然而江玉也不清楚，涂山兰便提醒他，你可还记得秦国一事，如今秦安王举兵谋反，改国号为钱，你当时之所以那般相助，就是为了今日吧。经涂山兰这一提醒，江玉才想起来秦国动乱一事，看来这些香火是秦孝帮他搞来的。可问题是秦孝做好事，他得到的自然是香火，但要是对方做坏事，江玉可就是增加业障了，以后不能随便帮人改命。随后涂山兰看向大桃木神像，你送我此物是在讨好我吗？江玉忽然凑到涂山兰面前，我只是想让尊上你知道，我们并非是敌人，没必要像防贼一样防我，你不觉得我比花奴和凤剑奴更可信吗？一时间涂山兰都被盯得有点害羞了，你简直是在胡言乱语。江玉表示，如今你我已经性命相契，又即将成为夫妻，这世上又有谁能比我更在乎你的生死呢？这一番话如同表白之语一般，涂山兰闻言脸色羞红无比，你今天说这些究竟想做什么？江玉嘿嘿一笑，娘子能不能别防着我，解除一下我的禁令，让我好在涂山好好逛逛，难得这么深情的一幕，就这样被江玉给弄糊了。接下来院子只有江玉的惨叫声。第二天涂山宁又来找江玉，经过昨天的一顿打，江玉也是成功解除禁令。既然姐夫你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那你什么时候能打得过姐姐？江玉表示，女人可不是用来打的，是用来疼的，即使我武功再高，我也不会打你姐姐，就好比娘子虐我千百遍，我待娘子如初恋。涂山宁闻言夸赞江玉是个好男人，虽然你还是出不了涂山，但以后就让我来陪你玩吧。江玉此时又有一件事想找涂山宁帮忙，涂山宁一听到这个就怒了，上次你也是这样说，害得我被吊了好几天，我现在不会帮你做任何事了。江玉见状掏出杀手锏，一堆鲜红晶石扔了出来，姐夫不让你白帮忙，你看这些够不够？果然涂山宁见到这些晶石就双眼发亮，完全够了，姐夫你随便吩咐，尽管交给阿宁我。江玉便掏出一封信件让他送去日月湖，并且帮忙打听一下小山君现在情况如何了。涂山宁眉头紧皱，姐夫你这明明是两件事，江玉便再给另外的承诺，只要完成这两件事绝对少不了好处的，最后给了他一块玉佩，待事情办妥后记得用这个通知。与此同时，在另一边的空中楼阁里，涂山兰正和一个叫应山宫的老者下去，下着下着应山宫说到，尊上恕罪，刚才咱们说到哪里了？涂山兰表示刚刚说到江玉了，然后把江玉给的玉佩掏出来。应山宫没想到那人族拿这块玉就提了这么个要求，尊上你当年就不该给出去的，还不如给那老夫一些银钱更好。谁也没想到如今带着玉佩找上门的是个撞大运的普通人。然而涂山兰深知江玉的不普通，应山宫眉头一皱，心想尊上这是动了凡心不成，但不管如何他也阻止不了，反正尊上的决定他只管支持。不过有一句话他还是要说出来，涂山兰让他尽管讲。原来应山宫担心后继之人了，毕竟和人族结婚诞生的子嗣也是半妖血脉，要不然后继之人就让阿宁那丫头来吧。听到子嗣，涂山兰就脸红了，整得他都不好意思多待了。临走前告知应山宫，明天江玉会来这灵崖讲学，让他安排一下。只是在夜晚的时候，涂山宁就拉着江玉出来了。江玉打着哈欠说道，讲学不是明天开始吗？为何这么着急？涂山宁解释，如果明天去就算姐姐吩咐的，但上次我跟族人保证过必须让我带你过去才算。随后涂山宁让江玉抱紧他，灵崖福地需要涂山狐族血脉才能进入，不过他身上那件宝物可以带人，只要抱紧他飞过去就行。然而涂山宁高估江玉的实力了，他哪里会飞呀？我说咱们还是先回去睡觉吧，反正我不会飞。江玉无奈道。涂山宁为了面子直接便大载着江玉。江玉十分惊讶，没想到你化形境界都没到就学会如意神通了，真是天赋异禀。随后涂山宁便载着江玉朝福地飞去。九尾妖帝越来越可爱了，和江玉的相处也不再恶劣，反而在又一次月圆之夜时主动邀请江玉共处一室。此时涂山宁带着江玉来到灵崖福地，一来到这边江玉就看到墙壁上有很多洞口，
涂山宁大声喊了喊，你们快出来吧。下一秒洞口处出现无数道红光，里面传来许多呢喃声。阿宁拐回来一个人类了，阿宁终于要吃人了吗？涂山宁闻言气坏了，你们说什么呢？这是姐姐的夫君啊。一听到这个，洞口中立马跳出无数身影，霎时间疆域被许多狐族注视着。涂山宁解释道，这就是我的姐夫，我早说过会带姐夫给你们看到，我没骗人吧？狐妖们盯着疆域诧异道，怎么可能是尊上夫君，他明明连尾巴都没有，尊上的夫君不应该是三头六臂，会喷火会吐水，力大无穷的千年老妖才对吗？疆域一听都懵逼了，随后给众妖解释起来，自己的确是尊上夫婿，如假包换的那种。然后盘膝坐下，你们想知道尊上为什么会跟我成亲吗？狐妖们纷纷点头，双眼冒星的听江玉诉说起来。那就得从很早以前说起了。很久以前，一只小狐狸越过人妖分界之地，来到了人族领域。就这样，江玉开始了忽悠。时间过去了数日，这一日江玉也是来到应山宫这里。应山宫夸赞江玉真乃大能者也，短短几日就让十余只小狐狸开口说话，甚至有几只突破化行径。杜小天劫去了，应山宫你谬赞了，我教的心经再好，若没有你此前教导他们的修行功法，也只是纸上谈兵罢了。应山宫笑道，当初尊上宣布跟你结婚，族中那些个长老颇有微词，如今看来倒是我等蒙了心啊。说起来今日之事也是和小先生你有些渊源，金人族内乱有苏氏牵扯其中，已经打算派大能者前往秦国了。江玉一听就想到那个妖妃有苏璇，有苏氏敢这般大胆吗？随意搅和人族内乱，真当人族没人吗？应山宫表示，有苏氏乃万妖国中的大氏族，实力可不在他们涂山氏族之下，只是他们没有出现尊上这等人物罢了。况且这次他们是受秦国国君之邀，有一招气运庇护，就算人族大能参与其中，恐怕也胜负难料。忽然涂山宁悄然出现，喊了两声姐夫，把聚精会神的江玉吓一跳，随后警告涂山宁在学堂内要喊他夫子。涂山宁才没有管这些，姐夫你跟我走，带你去看热闹。然后江玉就被咬着拉走了。应山宫无奈地看着涂山宁，这个丫头什么时候能像他阿姐，以后万妖国交到他手中，那真的是前途难料啊。在另一边，一架囚车上困着一名女子，竟也是同江玉一般是个人族。暗处的江玉不解，怎么万妖国会有这么多人族？涂山宁解释道，以前好多万妖国大妖豢养着人族，他们涂山本来也有，但涂山兰当上尊主后就把那些人族赶出涂山了。江玉疑惑，豢养人族有什么用？涂山宁让他别这样看自己，他们涂山对人族还是很友善的，从来没吃过人。江玉闻言思索起来，这些人族的处境看着就很不妙，估计跟奴隶一般。而为首的这个蓝毛女子，江玉看出她身份似乎很不一般。此时这些人族被押解到凤剑奴这边，他也对蓝毛女子感兴趣，问到押送官那女子是谁。原来此女是一仙盟盟主独女林青衣，是四品乾坤境的修士。这一次一仙盟突袭天魔域，让他们损失惨重，除了捕获此女，他们还有一把剑需要提交给尊上查看。之后看完好戏的江玉悠哉地回到住处，一进来就看到涂山兰，脸色十分惊讶。涂山兰问他见到自己很惊讶吗？江玉郁闷了，这家伙一来肯定就没好事，便问涂山兰来此作甚。忽然涂山兰有点不好意思地说，今晚又是月圆之夜，江玉还以为他是怕自己搞事呢，便当场跟他保证今天绝对不搞事。然而涂山兰并不是这个意思，脸色羞红地邀请他一会跟他去闭关处，这般可爱模样令江玉愣住了，随后也是答应了，但时间还有便邀请涂山兰留下，在他这吃完饭再去吧。之后江玉做一桌好菜给涂山兰，看着可乐大口吃肉的模样，涂山兰不解他不是和尚吗？江玉笑道，他其实个假和尚。可乐反驳到，自己是真和尚。既然如此，江玉让他把鸡腿放下，真和尚可不吃肉。可乐便不敢再多嘴了，连忙表示自己不当和尚。这时涂山兰也品尝起江玉的手，江玉十分热情，尊上觉得在下手艺如何？涂山兰没有说话，只是把刚入嘴的汤吐了出来，用行动来证明不咋样。之后涂山兰把同一仙盟那得到的剑拿出来，问江玉有没有看出不对劲。在金沙河没形成之前，大妖们很喜欢豢养人奴，自从他上位后就打算圈出一块地方让人奴休养生息，但他们却成立了一仙盟，通过解救人奴壮大势力，经常偷袭各大氏族领地。江玉拿起这把仙剑看了看，握把处有神霄二字，这锻造年份应该不会超百。那些一仙盟的人从哪得来的，涂山兰也不清楚，只知道这种级别法器他们一仙盟人手一把。涂山兰便想问清江玉，神霄宫有没有捷径绕过金沙河直达万妖国地狱。江玉连忙表示不管自己的事，他也就在神霄宫待过几个月，连弟子都不算，跟他们真不熟。涂山兰让他去会会地牢的几个判决，反正他能掐会算，看看能不能算出他们法器从何而来。江玉苦啊，我这天天干这么多活，有没有工资啊？涂山兰闻言死亡凝视着他，但又心软了下来，让他随便挑选灵石宝器，小和尚也可以跟他一起去灵崖福地。江玉笑嘻了，还是尊上你大气，我会尽力的。最后也到了时间，该去闭关之处了。江玉问他这次想要听什么故事，上次跟他讲了潘金莲讨好九尾妖帝老婆，江玉就连撒娇的招数都用了出来。此时江玉去了监牢里，准备会会一仙盟盟主独女林青衣。见到他后，江玉便问他听不听得懂自己的话。林青衣一副咬牙切齿的模样盯着江玉，怒骂他是走狗。江玉没有生气，既然你听得懂就好。正当江玉打算把他的镣铐解开再聊时，野猪将军却说这小妞是乾坤镜。闻言江玉一惊，那还是别打开了。随后江玉也懒得浪费时间，首先我这个位置你吐不到口水，别浪费口水了。然后我只是个被掳来涂山的算命先生，处境并没比你好多少，最后我是来帮你的。话音刚落，林
青一脸震惊，只因江玉的身后浮现两道虚影，是阴神玄将。林青一不可置信地问江玉，怎么会这玄冰遣将之术的？你是神霄36天哪一天的弟子？怎么会在涂山？江玉闻言便把阴神玄将散掉，心中思索这小妞居然识得他的请神术，甚至连神霄36天都知道，随便告知对方自己哪一天都不属。这下林青一有点懵了，不属于36天却懂玄冰遣将，莫非你是江玉小师祖？我父亲是36天赤明天弟子，风清子林玉山，还请小师祖搭救。一说起赤明天，江玉便问他可知吉阳真人，林青一表示那是他父亲的恩师，看来真是神霄门人。江玉又问到你父亲在万妖国多久了，林青一表示自他出生便在，具体多久只有家父自己知晓。江玉却断言不可能，因为他就五年前在神霄宫待过一阵，林玉山怎么可能知道他存在。林青一解释道，是前些日子父亲的一位同门来到一仙盟，把小师祖你的消息带来呢，没成想你会在涂山这里。江玉也不知道咋解释自己在这，索性就跳过了，相见就是缘，要不要小师祖我给你测测吉凶。林青一也是第一次知道原来小师祖还会卜卦之术，当即在白纸上写下亲自。江玉便动用天机推演，竟需要10000万天命积分，这让他意识到对方命格不凡，如今也没那么多积分，看来只能分段推演了。你说那位给你们带来消息的同门是什么时候和一仙盟接触的？林青一想了想，一个月前吧。江玉便把推演时间选择再近一个月，这一次积分就少很多了，只需要10000积分。在一个月前，一个神秘人带着无数神兵法器以及灵丹来到一仙盟和林玉山碰面，之后林玉山便召集所有人，要求在万妖国寻找一个名叫江玉的前辈，小师祖便是林玉山尊称出来的，听说是神霄公主的师弟紫霄天之主。也就是自那以后，林玉山变得忧心忡忡，频繁地接见一些奇怪的人，身上隐隐约约感应到一些妖气。之后林玉山又召集部将攻打起天魔主领地天魔域，林青一被迫领命，最终被俘虏到此。看到这些信息，江玉就大概明白怎么个事，你们大本营是不是在日月谷？林青一一愣，小师祖你怎么知道的？江玉没有回答他这个问题，反而很好奇这两妇女，你们的修为应该都能横渡金沙河吧，为何要留在万妖国内？林青一神情担忧，他担心自己走了，那万妖国其他同胞们怎么办？江玉也没想到这小妞挺高尚的，只是你们就算留在这里也不可能带着这么多同胞回到人族领地的，难不成你们要待一辈子？林青一却反驳道，可以回去的，只需要一艘大船。江玉无语，那得多大的船，你们可是有百万人的，况且大部分人都没有修为，也渡不了河。林青一表示不是从金沙河走，是从极北之地穿过冰原，顺海流而下，可以回到人族海域。江玉让他别天真了，先不说能不能造得了大船，就这一路上的又是海族又是极冷寒地，得死多少人？林青一不甘心，那也好过在万妖国世世辈辈受妖族欺辱。之后江玉便把得到的消息告知涂山来，虽然还不能确定，但可以猜测有妖族跟一仙盟勾结，对方将带有神霄宫印记的法器交给了一仙盟，从而怂恿他们攻打万妖国，很有可能是密谋坏事来栽赃给神霄宫。涂山兰有一点不解，你不是说那神秘人到处找你吗？他既然能运送那么多物资来万妖国，必定知道绕过金沙河的捷径，说不定能让你趁机跑路呢。江玉瞬间变成一副讨好的模样，虽然他是有过这想法，但神秘人是敌是友还不知呢，现在还是抱紧老婆大人的大腿好点，当然这是他内心所想，表面还是要讨好涂山兰，表示生是他的人死是他的，绝对不会离开他身边的。涂山兰冷哼一声，巧舌如簧，那你觉得接下来该怎么做？江玉当即请求把林青一交给他，让他和林青一再接触接触，然后查清楚是谁在背后捣鬼。涂山兰忽然笑了，说起来那林青一也是个美人吗？江玉一愣，这不会是吃错了吧？之后江玉还是如愿把林青一接了出来。林青一十分不解，为何这里的妖怪都对小师祖毕恭毕敬的，还有你是怎么到涂山的？江玉无奈地吐了口气，我也是被掳来涂山的，只不过我是因为一桩亲事来的，我的未来娘子是天魔主涂山兰。林青一一惊，就连小师祖你也不是涂山兰对手？江玉有点尴尬，只能解释到目前还不是他对手。林青一也没想到小师祖这样仙人般的人物都斗不过涂山兰，看来涂山兰比想象中还要可怕。既然如此，林青一提，要不咱们一起逃走吧。江玉也想啊，但实力不允许，而且他在涂山也有些事要办，不过送你出去倒是能办到。林青一立马就搂了上来，让他告知方法。不得不说这小徒孙的身材确实很好啊。江玉脸色羞红起来，突然可乐出现打断了他们，一副深沉语气说道，师傅，女人是祸害啊。江玉听说他被涂山兰叫过去了，不会是被女魔头吓傻了吧？话可不能乱说。谁知可乐一副奸笑的样子，师傅以后有些话不要说，有些事不要想，会有报应的。显然在读江玉的心声，气得江玉直接把他揍飞了。我又不信佛，佛祖管不到我。林青一十分好奇，小师祖你刚才在想什么呢？为啥小和尚在劝你不要想？江玉尴尬无比，没什么，就是一些伤春悲秋的心事罢了。这边被揍飞的可乐哭唧唧的，师傅我也不想背叛你啊，实在是师母给的鸡腿太多了。是为人族以身殉道的前辈，就连江玉见到他们都得恭敬的拜拜，还送上功德箱为前辈们延续百年神识。此时江玉正跟林青一洽谈，如果让你选择，
我这小师祖和幕后扶持你们的神秘人，你会选哪一个？林青衣不解，为何要这样问？江玉无奈道，虽然我算是你们的小师祖，但我早跟神霄宫没了干系，神霄宫想杀我的人很多，而暗中扶持你们的恐怕非我善类，这恐怕要让小师祖你失望了，毕竟我父亲。还没说完就被江玉打断，先别急着表态，我确实给不了你们一仙盟很多资源，但我能给的条件也不是那神秘人能给的。在金沙河之下有一条密道贯通人妖二地，我给的条件便是送你们回家。林青衣震惊起身，小师祖你说的可是真的？江玉让他带话给其父亲就好，真不真的自然会辨认。林青衣一听到能把大家安全带出妖族领域，那叫一个兴奋。江玉让他别急着开心先，那通道在天魔域的西边，若要借道就得横跨整个天魔域，而天魔域妖兵无数，一仙盟区区百万人族可过不去。不过江玉话锋一转，天魔域乃是加七涂山岚管辖之地，只要好处给得多，借道也不是不可。林青衣疑惑，小师祖你不是被绑来的吗？怎么跟涂山岚协商呢？江玉给了他一个放心的眼神，我知道口说无凭，今晚二更时你来我房间。莫名的林青衣想到羞羞画面，就在夜晚时分，涂山宁也跑来找江玉了，一进来就撞到了林青衣，双方都吓得不轻。涂山宁气坏了，姐夫你居然藏女人在房内，小心我告诉姐姐。江玉拧起他，你姐知道这事吗？涂山宁却不信，你金屋藏娇不守妇道，阿姐怎么可能知道还不管，她最小气了。江玉懒得多做解释，只是提醒她别忘了喊她来的目的，你是不想赚钱了吗？然后给林青衣介绍起涂山宁，今晚就是要带林青衣去一个地方，涂山宁则是来帮忙的。林青衣不解，咱们要去哪呀？涂山宁此时怒骂起林青衣，大兄你我告诉你，我姐夫是名花有主的人，你可不要知三当三。林青衣也是气坏了，但憋了半天就憋出个狐狸精。涂山宁不以为然，我本来就是狐狸精有什么问题吗？之后他们乘坐仙鹤来到金沙河边界，江玉若无其事地走入金沙河，并让他也进来吧。林青衣非常好奇，小师祖竟能带人入金沙河无碍，江玉却表示和自己没关系，就这一小片金沙河如此。随后让涂山宁守在河边帮他看好仙鹤了，不然下次有好事不带他出来玩。涂山宁抗议道，凭啥大兄你可以我就不可以？江玉郑重解释道，他是人你是妖，你要是进来了，底下的东西可未必会放你出去。涂山宁叹息道，好吧，我知道了。随后江玉看向林青衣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林青衣一脸懵，准备什么？刚说完两人就从河中间降了下去，然而没有准备的林青衣反而非常淡定，倒是江玉被吓到抱上林青衣了，落地后他都有点不好意思，毕竟他身为一个长辈却如此表现。下一秒林青衣惊叫出声，周围竟是几道人族雕像。林青衣指了指前方的雕像，好像刚才睁开了眼。江玉让他放下手，别拿手指着这些老前辈，他们可是以身殉道的人族功臣，另外这些老人家还活着，看得见的。这下林青衣更加害怕了，雕像还能活着吗？江玉让他别慌，这是借天地之势来维持的续命之法，这些人借助地上的道纹汲取天地精华，但因肉身承受不了便被天地同化，化为了石像，纵然现在神识不灭，恐怕也只有些许本能了，应该也活不了多久。林青衣不解他们为何会在这，自然是镇守此地威胁妖族，若是人妖大劫重演，便是他们出关斩妖之时。随后江玉手中出现三根功德香，恭敬地拜见起诸位前辈，可使诸位前辈延续百年神识不灭。随着功德香的插上，几位前辈纷纷吸收起来，之后两人继续朝着密道赶路。江玉让林青衣用遁法带他，就是这个公主道有点羞耻。随即江玉也是用上神行符提速，嗖的一声两人身影就不见了。九尾妖帝的大婚之日即将到来，他和江玉的婚事能否如愿完成呢？此时可乐正把偷听到的心声汇报给涂山岚，只见纸上写着江玉的心声，尤其最后竟说涂山岚疯婆娘。果不其然看到这一段，涂山岚气坏了，右手死死握着。可乐还想插上一刀，其实有时候师父也不是这样叫你的。涂山岚不善地看着他，是吗？他还说什么了？可乐表示师父还说过小娘皮、一言堂、女魔头等。闻言涂山岚的怒气已经达到顶点了，江玉真是好大的狗胆啊。可乐在一旁给师父气道，当然嘴上还不忘让师母涂山岚下手重点。平静过后涂山岚仔细想了想，江玉在尝试让一仙盟倒向他吗？莫非想到办法对付那个神秘人了？反正让一仙盟回归人族对涂山岚无所谓，关键的是他可以扶持一仙盟铲除各大氏族中的异己。不过江玉想让人妖二族通商倒是想不通，仅仅是为了赚钱吗？又或者借机帮助秦国那位女帝？好你个江玉，马上要成为本座王夫了，还对那姘头念念不忘的。此时在探完那个地下密道后，江玉便来找涂山岚汇报，他打算放林青衣离开涂山。本来江玉都做好涂山岚不会轻易答应的准备，没想到涂山岚只是恶狠狠盯了一眼，让江玉感到不寒而栗，然后就答应了江玉的请求。这搞得江玉都有点懵了，这就答应了吗？他准备的理由都还没发挥呢。涂山岚打住了他，让他闭嘴吧，然后握拳起身，那手指咔咔作响，语气不善地说，你我婚期不足两月，本座想来既然你是我夫君，若是修为太低岂不是让人看笑话，今日得空便亲自指点你修为。江玉麻了，连忙拒绝，怎么能让娘子指点呢？话还没说完就遭到涂山岚的爱之一拳，没多久被包成木乃伊的江玉被抬回院子里。林青衣一脸震惊，小师祖你这是怎么了？江玉让他放心吧，自己已经说服涂山岚，你可以回去了。林青衣闻言开始脑补了，觉得是小师祖为了他离开一事，因此和涂山岚大战一场，付出了如此惨痛代价，才换来他离开的机会，心中暗自发誓效忠小师祖。江玉只能祈求他别让自己失望了，毕竟这次他确实遭大罪了。林青衣让小师祖
放心，他一定会说服父亲的。一个月时间悄然过去，距离涂山兰和江玉的大婚之日也愈发的接近，大多数氏族都会来参加婚礼，只有东海渊五仙谷赤虎氏、腾蛇氏这几个氏族没回应。涂山兰便让长恒山桃源洞、场光洞以及赤血峰四地妖王出动，持他的手令出使这几个氏族，然后又安排凤剑奴去东海渊去斩下海族圣兽天津的一只脚，用来给他装饰新房。说起来他挺久没见江玉了，最近这家伙又在干嘛？江先生今日休息呢？花奴好奇问道。主人似乎很在意对方了，然而涂山兰只是想教训教训对方，既然今日休息便把他喊来吧，正好指点指点他修为。花奴刚想说主人你还有很多公务要处理呢，就遭到涂山兰的死亡凝视。花奴立马改口，我这就去。没多久江玉来了，尊上你下次能不能换个借口？不过这两天我本来就打算找尊上你的。刚想说为什么时就被涂山兰打断了，直接就是不行二字。因为涂山兰觉得江玉之所以找他，肯定是要请求他把他的妖位换成女妖。江玉急了，尊上怎么能这么看我呢？我这次来主要是想去一趟日月湖。涂山兰质问他为何要去呢，江玉表示万妖国里能让他称上一句好友的也就日月湖那老龙了，因此想去拜访一下。意料之外的是涂山兰很果断就答应了，然而涂山兰表示自己也要跟着去，见他要一起去，江玉瞬间就怂了，要不我收回刚才的话。与此同时，在日月湖的东崖山，这里便是一仙盟驻地，在一间破旧的牢房里，林青衣赫然被关押在此。忽然脚步声惊醒林青衣，看到来人后他质问对方到底想干什么，而来者正是他父亲风清子，也是一仙盟盟主。林青衣大声说道，爹你平生所愿不就是带领同胞回归人族故土吗？为什么不站在小氏族这边？只是下一秒他呆住了，只见他父亲结结结的笑了起来，身后更是出现好几道恐怖虚影，而从他们口中得知似乎想要占据林青衣的身体。林青衣怒斥道，你们究竟是什么东西？占据风清子的虚影说道，你们给我安静点，若是耽误了主人的事我们都得死。林青衣怒视着他们，你们到底把我爹怎么了？原来当初他们送资源给风清子就是要他的归顺，谁知风清子不肯，所以他才占据风清子肉身，而此时身后的数道虚影便想争夺林青衣的肉身，用林青衣引诱江玉过来。谁料假风清子怒斥他们，你们想死吗？那江玉可是仙人命，就凭你们这些鬼魅之物还敢觊觎对方？当然林青衣的肉身还是要夺的，便让其中一个虚影去占据林青衣肉身。随着林青衣的惨叫声响起，没一会儿便被虚影给占据了身体。只见他抬头阴笑道，还不放我下来吗？